治大爆卦，大家一起来解卦。观众朋友您好，我是周玉琴。823淹水呢都还没有退，结果从昨天深夜开始噩梦又来了。好，南部地区呢又因为这个大雨啊狂炸，结果不但呢好多地方再次的淹水，马路变小河啦，而且很夸张的是高雄啊居然说连志宏池这个水都要满出来了。所以换句话说，雨下的太大，那么现在连志宏池都不够装这些水了，那一旦真的满出来怎么办？好，现在雨呢又下个不停，可是呢我们看到千万不要因为说一会下一会不下你就轻忽它，尤其在今天早上又有一个燕子台风成型了，那么究竟要怎么样因应去做好防灾的准备呢？在今天我们大政治大爆卦，我们马上有气象主播戴立刚来到我们的摄影棚内，立刻提供给所有的观众朋友们最及时最精准的气象分析。好，另外呢就是在高雄现场，今天主播王佑正再一次的南下跟国民党韩国瑜主委要带大家呢一起来直击南部灾区的最前线，最重要的是我们要倾听灾民的心声，要了解他们的需求是什么。好，但是我们首先呢来看看我们几张图片。好，大家在想哇怎么南部又淹了呢，接下来到底怎么办？我们很快来看这个，从昨天深夜到今天的清晨一夜成灾，光是看高雄这一整块通通都是高雄啊。我们举个例，刚才我所讲到的大家最担心什么呢？志宏池水都不够装怎么办？这是在宝业里的志宏池，大家看到了吗？已经满成这样了，黄黄的泥水了哦。那么这个是志宏池的状况。高雄篮球场你看只剩下一个篮球架，淹成这样了怎么办？还有另外呢，在凤山澄清路这个地方，道路不是变小河吗？而且要变黄河吗？黄黄的泥水。再来呢，高雄大寮也是道路都变成小河了，仁武地区也淹，屏东大仁科大这边也淹。那么另外呢，你看到车子溅起了满满的水花，这叫人怎么过？好，今天我们就要来带您了解南部地区的状况。现在呢，身为官员的你要懂得贴近民意，你要知道大家需要什么。但是没有想到我们的副总统陈建仁竟然呢在这个823水灾隔天他跑去哪里？他跑去金门家族三日旅游，而且还动用了12个随护啦，还有20个便衣啊去保护他等等等。那么他还知道要低调，还要求一周之后再去po照，所以你也知道怕被骂吗副总统？但是啊，你不知道这个灾后可能有登革热啊防疫啊这个医疗，这不是我们副总统的专业吗？好，无独有偶，像立法院长苏嘉全，也被民众募集说现身在日本了，难道他也去旅游吗？屏东的乡亲在等您啊，苏院长，你忘了你的老家的乡亲们吗？好，执政到底有没有成绩啊？民众一定是感受最深。昨天哈，我们有接 call in， 好，观众朋友在今天我们也会在稍后的时段当中来开放 call in， 你可以打电话进来。那么昨天就有南部的欧巴桑打电话进来喽，他说国民党啊太软弱了。民进党呢又太无能了，蓝绿啊靠他们都不行，不如就靠红的来算了。好，大家要知道苦日子过久了撑不下去了会人心思变啊。在今天节目当中我们都要一一讨论。首先我们来介绍今天节目当中的几位来宾，中文时报社长王峰王社长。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好，前监察委员叶耀鹏。大家好。资深媒体人罗有志，玉琴好，大家好。还有再次请到聂建中老师，各位观众大家好。好，另外今天国民党的两位来宾，我们首先为您请到的是新北市议员陈明义，玉琴好，观众朋友下午安。好，立委助理黄子哲，哲好，观众朋友大家好。好，也欢迎两位。在待会呢，我们马上也会看南部现场，但首先我们把时间交给气象主播戴立刚。那么立刚呢，在今天首先当然就是要提醒大家了，接下来的气象会怎么样的变化？还有哇，南部地区你看一夜又成。灾了，还要继续淹吗？这个噩梦什么时候才能结束？来，交给立刚。好的，玉琴，你问到说还要继续淹吗？在今天晚上一直到明天中午之前的时候，仍然局部地区的雨势会比较明显呢。所以啊，我要呼吁大家赶快把水沟给疏通干净，这才是最重要的。因为呢，雨下下来之后，如果你的水沟里面不是垃圾就是泥巴塞在里面的话，基本上来说，这水要排掉也是一个不太可能的事情了。像今天的高雄，其实就是这样的一个场景，因为最主要呢，雨下下来了，水沟都是泥巴，都是垃圾。
排不出去啊。那最后呢，当然水就淹到马路上面，所以你可以看到瞬间雨量一大，水马上就淹了起来，所以也就是这南台湾的现在的这一般的场景了。可是我们就来看一下现在这时候下午两点钟的最新的雷达回波图，回波图上我们可以看到的是整个水汽分布的状况，你也可以注意到南台湾的水主要就是你可以看到风场刚好吹着西南风，西南风进来的时候跟我们的陆地刚好是一个垂直的作用，有没有看到垂直的作用到了海陆交界之处第一阶段的抬升，而整个水汽一上来之后呢，发展成云层之后呢，强的降雨就落在了海陆交界之处的海边的部分了，第二阶段的抬升就在那山区的部分了。现在这个时候的雷达我们可以注意到南边有云带上来，现在呢，在台东地区倒是有一些比较明显的阵雨出现，地点在台东市以南到大武到这太麻里这个地方，大概雨是每小时的雨量大约在20到30毫米左右的降雨。而在西台湾地区呢，台南雨的部分现在是少的，高雄有一些零星的阵雨，现在到黄色的这回波大概在30到40 dBz 的回波的状况，所以大概是属于小雨到中雨的状况。而在屏东这边的雨比较多，有没有看到红色的区块进来了，红色区块进来的地方刚好就在差不多枋寮到这个车程之间，所以枋寮到车程之间现在还是有一些局部性比较大的雨势出现。那我们注意哦，海面上面来说的话，现在在小琉球以外的海面这边的水汽分布来说，有一些水汽正在往北的方向上来，但整个风场来说，现在这个时候呢，有一点点从一个西南风渐渐的有一点变成偏的南南西风上来，相对的水汽进来的量来说，在西半部地区也就变少了。而在东半部地区呢，包含了加勒水一直到太麻里这边呢，刚好地形的关系，所以有些水汽上来的时候呢，就使得这些地方有一些比较明显的阵雨出现。今天下午一直到晚上的时候，我还是要提醒南高屏三个地方，再加上台东的台东市以南这个区块来说，都还是要注意哦，有些瞬间大雨可能出现。山区的部分因为雨量的部分比较明显，相对的溪水都有暴涨的状况，你没事别到溪边去钓鱼或者溪边务农，会有危险性的。但看到雷达可以看到，就是现在这个时候要进来的雨。那来看看雨量图了，这个小时究竟下了多少的雨？从这张雨量图上，也可以很明显看得到，北部地区有些对流云层进来，零星的降雨状况在北部地区，中部地区是在山区的部分，但都只有5毫米的降雨，这雨都是属于小雨哦。但是我们注意哦，嘉义以南从台南只有一小时大概在5毫米的降雨，高雄一小时大概在10到20毫米的降雨，山区的雨多一些，平地的雨只有大概在10毫米左右。这个时候正常来说水应该要退掉喽，如果水退不掉，那就是人祸了，因为堵塞啦，水排不出去啦。再往南看，可以看到过了大概林边以后，以南到枋山还有枋寮这一段来说的雨比较多一点，在这个小时呢，约在20到30毫米的降雨状况，这一个小时的时雨量哦。另外我刚刚有提到台东市以南到太麻里还有大武这一段来说，也有一些比较明显的到橘色绿色区块的部分，也大约是在20毫米的降雨状况。所以我们可以注意到今天下午到晚上，主要就是南台湾的屏东跟台东地区要注意，高雄的降雨状况只有在海边的部分，大林的海边部分的降雨在刚刚前一个小时来说大概在10毫米。来看一下没，今天一整天累积下来的雨量图了，累积雨量图上就可以注意到南台湾的雨量在这从高雄到屏东是一个偏多的状况。昨天的屏东县长倒是快乐的放了这个假，但放了个假的地点呢，昨天的雨主要就是在枋寮以南地区的这一段的平和公路上面的雨比较多。但今天呢，屏东没放假，现在屏东的雨反而大了，在屏东市的雨量这边也都已经破100毫米的降雨了。而在高雄这里的雨量来说呢，你可以看到紫色的区块大约也都在200多毫米的降雨，海边部分的雨最多的就是在屏东了，屏东这边的海边的部分的雨量在345毫米的降雨状况。可是呢，这个雨在天亮之前下的明显，现在这个时候的雨量主要就是在荷兰鼻的平和公路跟包含了台东这海边的部分是比较偏多的，所以还是要提醒您雨区行车要特别注意安全了。那我们就来看一下整个卫星云图上面看看雨量的分布了。先注意到卫星云图上面我们看不到的一个系统，现在在我们的云图以外大约在4000公里以外，就我的手以外这个位置哦，这是什么？第21号台风。目前21号台风距离我们台湾可是有4000公里啊，而未来的走向呢，大约9月4号到5号左右会往日本的方向移动。21号对我们是没有影响的，我们台湾上空从上个礼拜到今天最主要呢就是这个季风带进来的水汽了。大家还记得吧，梅雨季我们通常讲到的西南气流，这个就是向西南气流的水汽一直
是源源不断的进来。其实啊，到了现在八月已经下旬要九月份的时候，这样的西南气流强度来偏强的状况其实是比较罕见的，因为一般来说到了八月下旬，这个西南季风的整个强度没有那么的强，但它强的原因最重要就是整个太平洋高压退了，而高压退到了日本的东方的海面上去了，高压一退缩，季风的水汽就这样子带了进来，而这些水呢甚至从印度洋一直源源不断的输送过来呢。不过、目前来看，今天下午有一些水汽会进来，明天的中午之前的时候还是有些水汽，不过水汽的量逐渐的减少。明天下午以后有没有注意到到琉球这边就是太平洋高压已经正在逐渐的伸展过来了，等到明天下午以后呢，整个风场渐渐的变成是南风了，所以呢相对的雨的部分就要减少了，温度在周四以后开始要上升了，所以要提醒灾区的朋友，雨停了，温度升了，礼拜四以后你要特别注意就是病媒蚊的滋生哦，要不然水退了，病媒蚊的滋生就很容易造成一些这个病菌的滋长，而造成一些灾情的状况再度的出现。现场交还给玉琴。好，谢谢立刚。尤其呢像刚才也提到了，一方面你要注意病媒蚊滋生就会有登革热疫情啊，要小心防范之外，而且我们都看到嘉义有灾民啊，脚因为泡水泡得太久都烂了，结果还蜂窝性组织炎紧急就医，这些都是要特别特别当心的灾后的防范。好，我们接下来赶快就来了解南部地区的灾情现在如何，高雄现在林园还是泡在水里，我们连线给主播徐府，先请徐府带大家来直击。徐府，好，高雄从今天凌晨到现在其实下了几场又猛又急的暴雨，虽然说在主要的干道上面呢积水情况不严重，不过我们进到巷道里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现在的积水已经到了大约我小腿肚的位置，越往里面走可能越深，我们来进去看一下。好，我们走到巷子里头，看到在我的左手边是一家汽车的保修厂，因为地势比较高所以灾情不严重，不过我们看到在右手边的这边呢，现在大水已经漫过来，我看不到地形地貌，并不知道后面的大概是什么样的地形，我们看到这边有一个注意的牌子，所以我们就不冒险涉险过去了。不过在附近听说还有居民现在被困在家里面无法外出来用餐，外面的道路好像淹掉了，对不对？对，就是高速公路那边下来也都蛮塞的，然后都没办法过。对，那今天等于你们今天，因为今天停班停课，你们也没出门嘛，对不对？对，妈去上班了，因为宣布太晚。对，妈六点。那结果那你们？结果那中午吃什么？如果不能去，中午吃泡面。泡面啊，然后还有这个蛋糕，蛋糕是昨天做的，昨天做的，然后今天就中午拿来吃，这样拿来当点心。然后之前的泡菜啊，也都吃完了，都没了。没有啦，就前两天补肚的时候买回来的啦。他就有肚的时候吃啦，补肚的时候也有买。他就正好今天派上用场了。对呀、补肚的时候买。就是现在就把它。听说你们后面都淹了，可以带我们去看。可以啊，可以从楼上。八二三那一天有这么严重吗？也是有，可是这次比较严重。就今天的大雨还比较严重。因为它整理已经有整理过了，结果还是淹。那你们家里面有淹进来吗？目前还没有。还没有。但是就是出不去。出不去啊！你这边汪洋一片啊，你可以看得，你应该可以看得到汪洋一片。那晚餐怎么办？再说啦。会不会？你先生今天早上出去上班了？我怕他进不来，怕他进不来。刚才看到部分民众今天选择不外出，因为你看外面的雨一直在下，而包括了连外的道路呢，最少也有在脚踝以上或是小腿肚这样的高度，出入其实是要涉险的。有些汽车、有些机车是涉险出去，但是一不小心可能引擎就会因此抛锚，所以他们选择一整天待在家里比较安全。而这场大雨呢，从凌晨开始下，间歇性的，有时候下得又急又猛，到底会下到什么时候，还在有待观察，会不会形成后续的灾情，还是要严加的防范。以上是现场最新情形。我们将镜头交还给棚内。好，大家看到了，好的，一个礼拜之内，其实很多高雄啊南部地区哈都是淹了两次。8月23号深夜开始就在淹，淹到后来水都还没有完全的退去。衣服啊湿了都还没有干掉，因为还在下雨嘛，太潮湿干不了怎么办？好，结果今天你看，从昨天深夜一直下一直下，下到今天的清晨，结果又淹了。哎，这就是南部人的噩梦，他们的辛苦啊，有志。我们现在网络上流行说讲一个笑话，苦民所苦，然后旁边就哈哈哈哈哈。谁现在有人哪一个政治人物在帮苦民所苦？有没有这种东西？没有。
没有人在帮苦民所苦。我刚看到那个画面，徐府在今天泡在水里头，我说实在，你看玉琴，我像我们都跑过这种灾难新闻，我从88年的象神那里一路跑到88水灾，十几年来我无一不语。说实在的，每一次跑我们心都很痛。我想了，你不是做官的人，但是我们所有记者看到这些画面心一定会揪一下，因为你会想起那时候跑新闻的时候他们有多可怜。跑新闻你只是去一下你就觉得辛苦了，那他们是住在那里他走不掉的人，你只不过是感受而已嘛，去拍他们的家，你知道有没有，我们常有是不是有人还有土石流淹没的，然后有还有阿公阿嬷抬出来的，我们在旁边跟着哭跟着掉眼泪，只希望能够传一点讯息出来，我们心里面那种揪在一起，然后回来的时候每个记者都有创伤症候群，我们会苦成这个样子。我不懂现在的官员啊，我们百官到底在苦什么？没有一个人苦民所苦，然后每个人拿这四个字来骗人，每个人都拿四个字来糊弄，然后把这些选票骗到11月24号投给他没事了，同时又不干我相关了。我随便讲，光这几天看到这些画面，我们都不用再多讲了。小英坐在云豹车上面，然后在那边挥手，你跟我讲这叫苦民所苦？我们都会写新闻嘛？你把那个画面，然后上面写四个字苦民所苦，你觉得你写得下去吗？光潘孟安屏东要宣布的时间是6点12点这种数字，你有没有苦民所苦？你看刚刚那个太太问安熊班啊，套炸个打电光熊班，你知道那个不要说是六点上班啊，平常这时候每天我们早上要到中天来上班，到哪边的录影，我们早上出来都要先看看时间，要避过很多东西，更何况现在是汪洋一片呢。你有没有替你的民众想想看他方不方便？我现在这几天因为我都在外地，我现在回来我看到我看那个我最不满的，现在所有人都拿那个88水灾来比823。现在民进党好像反而是只要拿到88水灾，当年国民党有多烂他就解脱了，就这么简单的逻辑。这是什么东西啊？我真的要告诉你们了，88水灾我跑10天9夜，我在那陪着灾民，我一路从小林新开跑，整个400多条人命我全部看在里头。我跟你讲。我真的要讲完全不一样，你凭什么拿这个东西来比啊？第一，88水灾是高雄啊，也是高雄啊。88水灾，每个人现在拿什么薛湘川，你还记得吗？是什么？他88水灾陪他爸爸去吃一碗粥，然后那个谁刘兆玄那时候去剪个头发。我讲真的，88水灾的时候，我们跑新闻的时候，我只有一个想法，我一定要找这些官员麻烦嘛，记者嘛，监督政府。我跟你讲，要找出他们这些东西来，这还真得鸡蛋里挑骨头。我讲真的，你好不容易挑出马英九一句话，你记得那时候，我这不是来了吗？是，其实他原文不是这样子的。我们在现场看到是有一个人在那边一直跟马总统说，我怎么很急很急。那马总统只是想也很急的问他，我不是来了吗？我不是来了吗？好好好，但是被我们那些某一些记者渲染放大，这是只是现在在搞吗？你们当时搞的也够凶了，我讲真的。然后再来，88水灾跟陈建仁为什么会一样？拿薛湘川来比，不伦不类。我跟你讲，88水灾，我记得，如果我记得没错，我这个现在还没有老年痴呆症。8月8号发生那么大的水，莫拉克台风大急降雨，是8月9号、8月10号灾难才陆续传出，没错吧？8月8号薛湘川去吃一碗粥，8月9号发生这么大的灾难，你要把所有灾难怪在他身上。我跟你讲，因为那时候我们必须监督政府，我必须这么干。现在陈建仁啊，是8月23号。发生这个事情，已经有灾情传出了。你8月24号明明知道了，你还可以学那些艺人戴个口罩、戴个鸭舌帽，你荒唐到极点。跟8月8号88水灾怎么比啊？薛湘川是先吃在前，发生灾难在后。我们只是为了要鸡蛋里挑骨头，把他骂出来。政府你给我负责，有没有？马政府负责，一堆人负责了。刘兆玄该下台的、该道歉的全部都来了。现在呢，是先发生灾难，你再去玩，而且可以耶。而且可以耶，而且这些人全部拿88水灾再来盖823，你看看当初马英九多烂，我们现在多好多好多认真，现在这么好骗啊，你们这么好骗啊，我只要跟你们讲四个字苦民所苦，你们就 OK， 民进党过关。我觉得现在台湾怎么变成这个样子？到底我们苦民苦苦，我们民苦在哪里？你们一点感受都没有。是，的确哈，我们看到执政党很喜欢拿过去88风灾拿来相比，可是问题是很多的民众，就像刚才我们其实啊，徐府问到的现场的那个灾民，不也说了吗？比那个时候还要糟糕哎，淹水的情况。来，这个立刚，你补充来谈一下。其实事实上，两者这样子相比，适合吗？恰当吗？那治水的问题，两党都难辞其咎啊。可是现在呢，问题到底出在哪里？很多民众说，比当年还要糟糕啊。你怎么看？
有志刚才提到那个八八哦，八八水灾，其实那时候我也在中天这播气象，我播了14年的气象。当时的话，其实大家如果还记忆犹新的话，雨量是非常大，大到这个小林村也灭村了。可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我们的气象局的观测的所有的雨量观测站，在当时的时候的整个测站的数量并没有那么多。这么9年下来，整个包含了高山，包含了无人观测站，我们光那些观测站建了一大堆，所以现在包含了媒体在那边讲到说，哇，雨量破纪录，雨量破，拍谁？不是雨量破纪录，我跟你说，是什么？是当时的时候，这个山头上面根本没有雨量观测站，当时的雨量其实超过现在的雨量。哦。但因为没有观测站啊，现在因为科技发达，有无人发报设备，以前全部都要拉线啊，要以前网络也没那么发达，那9年前的事情嘞。当时在马英九之后，在莫拉克之后，那时候建了许许多多的无人观测站，在所有的高山、所有的溪边、所有的峡谷，所以呢，你会看到许多什么啊，温度破纪录，温度破纪录，拍谁？不是温度破纪录，那是因为现在那些地方以前根本没有那些观测站，那个地方现在是建了很多的观测站。不是真正雨量超过那个的雨量，真正莫拉克的雨量比这个雨量大得多啦。那个时候的雨量，整个的灾情跟状况非常的严重。好，再来讲到一个雨量的部分，总雨量的部分来说，莫拉克的雨量是超过现在雨量，但你会觉得怪的是，29年下来怎么水造淹呢？那还不简单，不淹水怎么会有治水经费？水要淹才有治水经费啊！啊，台北市现在不淹水，那治水经费就变少啦。啊，南部的南高屏就是因为要有淹水才有治水经费，所以我那时候我上个礼拜五的时候我还冲到了云林的那个西镇村呐。那村长就在那边跟我讲啊，没有媒体会进来这个地方的。为什么没媒体进来？我们车子进去的时候水已经淹了30公分高，我差点吊掐吊在水里面。SNG 车更不用说，根本不敢开进去的。但西镇村那边旁边虎尾溪，你知道吗？我站在虎尾溪的堤防上面。那个堤防的水还在堤防下面呢，村里面的水还是那么高哎，那怪哉啦！你堤防盖那么高，水为什么村子里还在淹啊？就很简单，就旁边有那边有个破口啊，很简单一点。那为什么有那破口在？9年来为什么不改变？很简单，改变完了没有治水经费啊？该要治水的地方不先去做，那坐在那些没有重点的地方，这样子每年才可以跟中央要钱。你没有淹水的时候，我跟你要多的钱，我不会给啊，对不对？我如果这边我的县没淹水，我跟罗有志要说我要200亿，罗有志会给我吗？罗有志执政，他不会给我啊。但是我这淹了，我就可以跟你要钱啦。这不叫天灾，这叫人祸。当然是人祸。好，再来一个，我们讲高雄五淹的水很大。礼拜四很大哦，礼拜五的高雄雨没那么大，礼拜六、礼拜天的雨都小喽。大家高雄梦时代，你还是照样去逛逛啊。今天的礼拜二，天没亮就淹了，你知道为什么淹吗？很简单一个道理啊，水沟没清啊。你水沟你去看看，那个雨一淹完之后，泥巴、垃圾全部都塞在水沟里面。你那个大排里面那些东西，你不趁着礼拜六、礼拜天天气好一些的时候，把那些东西清干净。忙着就去那边准备着这个蔡英文要来试导啊，这个赖神要来试导。你要忙这些人去伺候这些人的时候，你不去清那些那个东西，搞到今天清晨才嘛瞬间的雨量那么大。你说那个瞬间的雨量那么大，就会造成这样淹水？怎么可能？那现在清水沟来不来得及？赶快做。来得及啊，现在水小了你就赶快清啊，只是你要做或不做啊，你不做的话雨下来当然就会有淹的状况啦。 是好，等一下我们会看更多在南部地区的状况，我想观众朋友跟我们一起来关心南台湾的民众，他们真的好辛苦，因为一周之来已经看到有很多的地方都淹2次了，怎么办？等一下回来我们继续带您直击。我们在今天看到呢，是在高雄有很多社区的地方都淹水，而且还淹得蛮严重的哈。我们继续透过镜头带观众朋友来看的是在高雄的凤山这里哈，你看这个大楼啊，哇，地下室整个都泡水了哈，汽车、机车也几乎都灭顶了。好，详细的情况我们赶快来交给尹文，请尹文来告诉你，尹文。好，主播，我们现在是在这个凤山一栋大楼里面，可以看到这个地下室已经水淹到我快胸部的这个地方。但这还不是最深的，因为再往旁边看，这个是整个地下室的这个停车场，全部的汽机车全部都泡在水里面。虽然呢，有一些汽车它是即使呢有开得出来，但是呢，还有一些机车是泡在里面的。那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旁边这边呢是已经有在这个抽水了，但是呢，这个水淹的还是非常的深，我们并没有办法进去。不过呢，可以看到旁边这边呢是有这个抽水站的人呢是已经有开始来抽水了，要慢慢的把这个水给抽出去哦，因为这边水实在淹的太夸张了，水已经有。
到哈，这是在高雄的凤山，这个地下的停车场竟然呢，它200坪淹了6米深，然后很多的车子全部都泡水，还来不及移走，开出去的通通就灭顶了。好，今天我们看到这高雄连市区一样也淹了啊，我来请教一下民意，民意刚刚看到这个淹的真的是很夸张哎，在下雨的话。还得了？其实我必须这样讲啊，苦民所苦啊，不是用嘴巴上讲，要用行动来表现。那有人说有一种叫做政治灾害救灾学哈，怎么样去救灾，就展现出你这个首长对是不是苦民所苦，是不是了解老百姓的当时在水深火热当中。我必须这样讲啊，有的人是演出来的，但是还演议员。嗯，如果你连演都不想演，那个傲慢的态度，然后你连缩嘴都不能缩嘴。现在网络上一直在流传说有一些某一些照片或是特定的一些词句，只要 po 上去就会被删掉。我是不知道这是真的假的，但是我的感受真的是铺天盖地的在掩盖这些事情哈。网络上有看到一张照片，就是我们这个蔡英文总统在这个装甲车上面，旁边有个人骑脚踏车。那我看到就有一个网友 po 出来，哇，很气愤啊，为什么这样子那样？他一直我奇怪这两张照片是同一张照片，结果呢？没有错，那张照片有被卡过。就是说旁边有多一个脚踏车，他把那个脚踏车给卡掉了。两个骑脚踏车的变一个骑脚踏车，然后照片变成黑白，是比在震撼。可是那张照片是不是真的？是真的。那为了这样可以这么生气，他就行说说这张照片是被变造的。那我的意思说，这些消息都会影响大家。如果我们高雄南部的乡亲认为说我已经淹在水里面了，你们还在做假新闻、假图片，这个耳语一散播下去。力量又反打回来了，所以我认为在这个时候真的不要建立欣喜。可是我们来回顾啊，刚才有时讲的非常好，88风灾，大家去回顾看看啊，在网络上 Google 都有。我们再回顾一件事情，现在的总统府秘书长，过去的高雄市市长陈菊，是他在2010年的919淹大水，就他回哪里？回官邸睡觉。他在议会开始都不承认哦，都不承认哦。后来要去调他的通联的时候，去调那些监视系统的时候，他到最后他知道盖不住了，他说他回去睡了20分钟。你知道当时我们在讲说怎么可以这样子的时候，铺天盖地啊，甚至来我的这个脸书上面留言啊，说你是铁人吗？这么辛苦，那睡20分钟不行吗？当然可以睡20分钟，睡2个小时都应该，因为你不是铁人，你要休息，但是不能说谎。你说你在哪里，在哪里，在哪里？其实当时啊。其实大家知道他在跑选举行程，他在跑选举行程。我必须说哈，现在时代不同了，不要再愚民政策。你嘴巴讲的是一套，做的是一套。当时的高雄市市长，现在的我们总统府的秘书长，你人在哪里？而且今天有媒体爆出来了，我刚刚还在跟这个指责在讲，立法院是不是要出来讲一下？立法院院长直席在日本，而且是带他的夫人一起出去。他的说法是日本的议会邀请，是不是我不知道？但是我必须说，就算是议会邀请，你没有这个敏感度吗？你今天赶回来，这是因为什么？大家发现你在日本。副总统更离谱，我今天拿了一大堆东西，但我不想秀出来了啊。这一大叠都是823纪念的东西哦，包括很多的手册，是我们的那个国防部出的，包括一些民间出的，都在纪念823。823炮战，我们说什么叫枪林弹雨？现在我们的老百姓在水深火热。823，我们的副总统不去金门。总统也没去啊，总统我们暂且姑且不论哈。823副总统不去金门，不去参加，你知道823将近50万发的炮弹，那真是弹如雨下，你都不愿意去，还有人出来讲干话说823炮战是国共内战，关我们民进党什么事？好，就用这样方式。可是823过后的824，他西家带眷到金门去，到金门每一个景点，我在金门服役，我告诉你。金门今天留下来所有东西都是823炮战能够守住，台湾今天所拥有的都是823守住，结果我们再一次面临60年后的823，是水深火热，是雨弹，是风吹，这样的状况之下，副总统你还可以带着你的妻小到金门去观光？我不是光骂而已，我必须讲，不是道歉而已，我们要去追究。国民党真的要硬起来，这件事情非同小可。好，这个民意等一下我们还会再讨论，不过我们要先来看看哈，就是现在哈。万事莫如救灾急呀！大家来看一下这张照片，这难道就是我们南部乡亲们生活的写照吗？但是有网友一看到这张照片之后，大家仔细看哈，可能不一定很清楚。来这边啊，看到这里是有水波，是什么呢？这是人家的家门前的道路，
这里有水啊，淹得满满的哈。我家门前有小河，大家应该知道这歌怎么唱吧？唱得好心酸呐、啊。但是呢，来，小朋友坐在这里，有一把椅子坐在这儿，然后呢，这不知道是不是他的姐姐啊？姐弟俩是不是在一起吃早餐？那中间呢，有一个什么防水闸门在这里？哇，大家一看，原来可以这样子啊！水都威尼斯难道就在这儿了吗？原来可以坐在家里面吃着早餐，看着外面，我家门前有小河，水还好淹不进来了。但是呢，有网友就在那里哭诉了，就在那里酸了。哦，搞了半天，300亿治水啊，给那些政府官员拿去花，我根本不知道他怎么花的。不如干脆这样吧，家家户户每一个家户都发一个防水闸门，大概了不起7万块左右吧，那这样是不是比较实际呢？至少最起码这个水不容易淹进来啊，这样我还可以安全，我还可以保命啊。来，子哲你怎么看？好心酸的一张照片啊。没有错哈，坦白讲政府哈可以做得更多，尤其哈这些灾民哈，这现在正在受苦受难啊，这水灾这个什么淹了这么多天，结果呢我们的政府呢哈，照道理现在应该第一线跟民众站在一起嘛。嗯，哎，你会不会觉得这个比较实际哈？人家他们网友说这叫防烟神器耶。对啦，好照哦。其实水闸门对个别的住户哦是很有用的啦。哦，可是就是说，坦白讲，如果要每一户都搞做这个水闸门哦，是不是有这样的预算或经费哈？那是不是？而且那水闸门也有高度的限制嘛？哦，我觉得这个是治标不治本啊。是，治本是要防洪啊，然后怎么治水嘛？哦，这才是根本嘛。那问题就是说，在尤其这一次哈，南部哈，嘉义啊、台南、高雄都是长期坦白讲，民进党执政也快20年了，现在又是民进党中央执政，就是说这一次的这个水灾，当然有一些是天灾，甚至是这个时降雨过大，可能没有办法避免。可是问题就是说，这个政府过去不断的告诉我们，吹嘘说治水已经达到什么样的境界了，高雄的这个水灾水患不会再有了等等。可是现在民众遇到了这一次823的这个暴雨成灾，他们面对的状况或窘境就是如此啊。没有一个人逃得了啊，所以说政府的责任，不管是救灾、事先的预警，还有甚至是给人民的感受，更不要讲我们这两天一直在讨论那个云豹假车，对不对？那个云豹就民怨就爆出来了，就是说现在的政府你可以看他检视他的执政能力啦。那当然了，待会我们还会谈这个陈建在这个这么关键的时间点上，没有苦民所苦，甚至跑去金门旅游，带全家大小去。云豹假车已经被骂翻了，你想想看，还一个副总统，国家的备位元首，还跑到金门去旅游，那这怎么去解释？你怎么去圆这件事情呢、啊？我觉得呢，灾民看在眼里，一定更是心痛，因为这是一个非常强烈的对比。对，我一直讲，民进党执政，一直说要谦虚、谦卑、谦卑再谦卑。我要问的是，说这样的做法是谦卑吗？不断的找借口是谦卑吗？所以这都不是。拜托，现在做好，赶快做好救灾工作。未来不足的要预先做好，而不是等到问题来了才在想办法。这些历历在目，这些是灾民所要面对的苦难，请政府赶快解决。一群，我可以补充一下下，你们刚才观众朋友有没有想到过，嘉义县的县长可以去调动国军的装甲车，总统没竟然要总统来调抽水机？823发生了以后，825的凌晨，新北市14部这个20寸的这个抽水机，然后人员机具全部都下到台南去救支援了，我们全部人机具都下去，不用总统调度。所以呢，总统到了现场，嘉义县的县长，你们上了装甲车跟民众挥手，你知道那是多么可恶的一件事情？你总统来调抽水机，你到底在干什么？而且你知道他们调抽水机是什么抽水机？都不是大口径的。然后总统还要下令说送便当，我们在很多的朋友传给我们讯息是，总统要求送便当，结果便当送到那里还要蒸说这便当是谁争取来的？发给灾民啊，200个便当还要邀功。我的意思说，荒腔走板，淹在水里面是我们的同胞。现在的问题是，不要再让他们受苦受难。志宏池，观众朋友，那个志宏池的志是哪一个志？他们是放置的志，还有一个是停滞的志，那叫志宏区。我们要去看钱花到哪里去了。挖那个池，里面的沙石可以埋，
挖那个池可以做工程，挖那个池没办法装那个水，而且很多自容池坐在不应该坐的位置，不需要坐的位置，这些钱就是这样，要交代清楚，钱用到哪里去了？是，所以才会心酸嘛，哈。来，那观众朋友，我们再来看一下哈，刚刚这个民意议员在讲话的时候哈，你可能看到旁边那个大画面，大画面里面所看到就是我们最新的独家画面，这是高雄梦时代的地下停车场，是梦时代是在高雄的市区里面，它是一个商圈啊。这个地下停车场，大家看到，哇，这个水还蛮急的哈，你看这东西还在那里这样子飘哎啊，然后呢，里面都还有停车，那个车子根本都来不及把车子开走，可能是有客人停的，有员工停的，然后呢，这边你看几台车啊，天哪，你看都已经淹到都快要上去了，机车啊，还有汽车啊，很多，然后呢，你看大家赶快想办法，能牵的赶快先把车子牵出去哈，然后呢这个人啊在里面，同样的也是脚都是这样子泡在水里面，最起码我看那个高度已经是淹到什么，淹到差不多要膝盖的地方了哦，小腿这边。好，所以呢大家看高雄梦时代地下停车场，这是我们最新有高雄民众提供给我们的画面。那电视机前面的观众朋友，如果您也在南部，你现在也看到有一些我们所不知道，我们记者还没有掌握到的这个灾情啊，需要什么样的援助的，欢迎你可以等一下打电话进来，我们提供我们的专线是02-6600-0000-6600-0000。那么观众朋友可以马上打电话进来，来告诉我们你需要，你看到什么样子的地方是需要协助的。像今天我们就觉得很蛮心酸，你看这是梦时代哈，今天呢当然也有画面，就是哎呦这个高雄的那个民众昨天呢、啊。看电影看的是什么？与神同行，没想到看完之后真的一看到那个地下停车场变得像瀑布一样，还真的就与神同行了。休息一会马上回来。好，观众朋友，当然呢我们需要你很热心提供给我们线索，但是呢希望是真实的资讯，因为刚才呢我们所看到这个梦时代淹水所谓的那个画面呢其实有误，所以我们要赶紧澄清，希望呢大家也要提供给我们正确的资讯好吗？因为呢现在我们刚刚看到了这个高雄的确有灾情，但是一定要100%正确的资讯才对。好，那么现在呢当然我们也开放我们的 call in 专线02-6600-0000，欢迎您打电话进来。那么在好电话线上现在有一位是彰化的王先生。好，喂，王先生你好。哎、欸、你是主持人吗？哎、欸、你好。你好，是那个什么时候八号站，我们那个彰化站820跟821都淹水了啊。哦，是是、啊、淹水、嗯、最主要的是怎么讲呢，就是彰化基督教医院，他们是彰化市，我们是安宁基督教医院，同体系安宁基督教医院四周围都淹水，那是封锁线啊、嗯、啊那里淹水的主要就是什么，在急诊室门口啊，哎、啊、那个救护车如果来怎么办，对，这电视都没有爆出来，对不对，有时候我们的现在在救灾啊，是，有时候遇到紧急的话，你急诊室根本不能走，而且怎么进去？是是是，所以彰基那附近在园林嘛，不是，是彰基是总院，哦，安宁基督教是安宁的基督教医院，哦，好，我们都是一个体系的，是，好，所以呢，哦、你看看啦、啊，是不是可以让我讲几句话？好，了解。那你那边现在没有淹水哈？喂，好，王先生电话断掉了哈。嗯，好好。还，哎，王先生你还在吗？好，谢谢。这个刚刚听到哈，是彰化，彰化的确，我们其实在823之前也曾经有报道，就中部地区其实也有淹水的情况哈。就现在看到，不仅是之前的中部，现在是南部一周两淹，这个情况也很严重。来，廖鹏委员，你从高雄来，你看到的高雄这个淹成什么样子？高雄是这样子的，高雄是昨天晚上就开始有淹了。哎，那这个淹我们分地区来讲。高雄市比较没有淹的那么严重，嗯，比较严重的是属于这个中华路
那个地下道那个地方，中华路要往从这个苓雅区这边要往左营高铁站那个地下道就整个淹，然后封闭起来。是高雄市比较不那么严重，刚刚那个讲梦时代那里可能因为那个地方地势比较高，是梦时代整个成功路、成功路梦时代还有这个展览馆八五大楼中钢这一带地势比较高，所以这一带淹的可能性是比较低的。会淹呢，导致今天淹的最严重的是什么地方呢？是美浓。美浓地区淹的非常严重。美浓以前美浓一淹水的时候，只会淹到它整个这个市镇里头。市镇里头，那这一次呢，连那个它背后那里就横沟那边呢，通通都淹。以前不淹的地方，现在都淹了。这个美浓是很严重。为什么呢？以前美浓淹的时候呢，就美浓溪，它这个美浓溪跟旗山溪，美浓那一带的水是这样子出来，然后旗山溪在这一边，它冲过来，然后在旗山溪再出去。是，结果以前这个美浓溪的水溢出来以后，整个这个当趟那边，就是菜市场那边呢、镇公所那边都会淹。那这一次呢，除了这里淹之外呢，东门那边也淹了，东门地势高的地方也跟着也淹了。这个是美浓那边，我听那边的县议员直接打电话跟我讲的，连那边也都淹了。什么原因淹呢？这个就牵扯到一个问题的症结之所在。其实啊，高雄市的整个治水不是专业治水，它完全是政治治水。这句话怎么讲呢？它是治水是因为政治的需要而治水，并不是真的要有心为解决人民的这方面的痛苦。为什么？因为你治水的方向错了。怎么讲错了？首先我必须讲，它的治水并不是整体性的规划。但某一个地方淹水，好，就我们是讲好的方面去思考，去给它解读。你比方来讲，以前这个高雄三民区那边会淹，本洋里那边都会淹，会淹的时候他就好，那里下面盖个滞洪池，那很久以前，要不然的话一下雨的时候波竹沟宝竹沟那一边也都会淹，后来因为菜市场要迁走，就是因为做滞洪池嘛，那这一次是有比较好一点，平常来讲这一次是有比较好一点，可是呢你光这样是不够的，你治水必须全面性的，所以你没有全面性，你像那个地下道，今天那个地下道之所以会淹水，跟铁路地下化之后有没有办法把整个重新整理一下？没有，没有，所以你就救了宝波竹高那三民区东区那边，你救了那边没有错，这些是没有淹到。可是那美浓地区是不是也是高雄市？是，是不是也要做？我刚刚讲了，美浓溪水这样冲出来，跟旗山溪是变成垂直的，垂直的水这样子能不能解得出去？雨量多一点你就解不出去了。为什么会解不出去？因为那些地方它并不是，我也不是说你就不注重那个地方，我是说你整个治水没有整体规划，没有完整规划，没有配套，对不对？对，它的经费就下给这个区或者是那个议员，然后你就那个地方你去整治好了。是，也许以前做了很多，所以这边就算情况缓解了，别的地方还是出问题，还是出问题，就会淹水。对，没有错，正确。好，谢谢委员哈，这个等一下呢，我们要听听看更多的意见。我们首先来接一下高雄的朋友的电话哈，现在在线上的是高雄的赖先生，赖先生您好。你好，是你高雄现在这边，你在高雄的哪里？我是在高雄前金跟三民区的交界处，那我们这边不算是低洼地区。是，然后我们在高雄住了快40年，还是第一次碰到这种状况。然后那我刚刚看到电视那个画面，那个中华地下道整个淹水，对，我才刚从那边出来而已。那你有被淹到哦？还好，还好哈。对，然后我是觉得蛮离谱的，然后就是。之前都是在山区哦，比如说像那个茂林啊，那些比较算是比较低洼，还有大园呐、林园大寮那一边的。现在我们连我们市区都淹水了，对，然后我是觉得这次真的算是天灾啦，但是人祸我觉得比较是一个关键啦，因为其实如果你们来我们高雄的话，你们会发现我们高雄的市容很漂亮，
可是就像公园绿地很多，对，然后呢那个爱河沿线呢齁都很漂亮，嗯哼，啊可是它一点都没有发挥到那个治水的功能，因为爱河它本身来讲的话，它其实主要的，你像我想你们节目也谈了很多了啦，这个我就不再多说了。是，对啊，然后所以你在三民这一带嘛，对不对？对，然后那个真的就是我家前面有小河哦，哎对，然后我们出门呢哈，雨伞现在根本就没有办法用。哦，要穿雨衣，穿雨衣，而且呢，还有雨鞋。对，还要穿雨鞋，因为我、哦、因为你穿。因为它水深已经到脚踝了，超过脚踝了，是对，所以这次我是无党籍的哈、哦嗯，可是我坦白讲，如果这次那个民进党他哈、哦、因为这场雨哈、哦，然后输掉高雄的话，我觉得是活该。好，谢谢您的意见。好，谢谢哈、哦。好，谢谢高雄的赖先生哈、哦。我想的确这次呢。这个官员，你说如果你治水拿不出成效，你也不要说自己很有这个成果，怎么保证不会再淹水？现在呢，就是淹给你看，这个就是所谓官员在讲擦话。休息一会，先进广告，我们马上回来。继续的加入大政治大爆卦，我们马上要带您来看的呢是嘉义的长潭村，嘉义东石长潭村，我们每天都在关注，但是我们发现水一直不退，只是它的水位稍微降低，昨天还看到110公分淹到人的胸部了，那么甚至呢在今天我们看到它还是维持在一定的高度，那刚才我们看到的资料大概差不多是在60公分左右，但毕竟还是让很多的民众有家归不得，怎么解决呢？好，我们的主播钟吉荣也在现场，要带您来掌握。吉荣，好，记者现在所在的位置就是在长潭村的保安宫这边就是赖清德行政院长昨天来视察慰问居民的地方。那其实呢，政府现在也承诺长潭村的居民了，三天之内要让水退，不然呢就让居民去抗议砸鸡蛋。对啊，但是答应三天，如果三天如果没有做到水没有退的话，我们就要去叫我们去丢鸡蛋了。啊，这样。当然，一下升起了一百公，就不再来了。嗯，因为季节呀。嗯，我是养了超过100万了。好，可以听到居民说，他们家养的台湾雕现在损失出估已经达到100万，而且我们在路上呢，随便这样走一走，都会看到因为淹水已经有鱼呢，真的是被水淹到都跑到马路上面来了，这样子奄奄一息，而且这个鱼是随便看都是这么大条的鱼哦，可见这个居民他们渔温损失真的是相当惨重。不过我们刚才其实也问了村长，他们说现在重点呢，其实不是谁来看灾，而是希望真的水要赶快退去。但是我这么需要的。不是讲上来慰问，阮需要是国家的关怀，甲阮村民两早脱离这个淹水的痛苦。我是爱安尼尔，我不爱别行。好，可以看到现在的积水还是持续当中，全村都还在淹水当中。那居民说呢，之前淹最高的时候是甚至比记者的身高150、160，比这个160还要再高，也就是记者在水面几乎是整个灭顶了。那现在虽然是已经慢慢退到腰部，不过水里面相当危险，刚刚就差一点跌倒了。那现在呢，到底水什么时候会退呢？居民也只能够祈祷说，这个雨啊，真的不要再继续下了，雨势可以赶快趋缓，不要再下雨了，让他们可以早一点恢复原来的样子。那么以上就是记者在现场的最新状况，把时间跟镜头交还给棚内。哎呀，都淹6天了，还在我们纪荣的腰这个地方，大家刚刚看到哈、啊，这个水还是很深，他说不退就是不退，这个就是人祸啊！来，那我们马上来交给气象主播戴立刚，立刚也带我们来掌握一下气象最新。不过玉晴啊，你有没有注意到一件事情？刚刚他们在说到说，官员说三天不退的话，就要让他们去砸鸡蛋，你有没有注意到这句话？有。这当中代表一个含义啊，他们真的有看气象哎，因为三天之后的雨本来就已经要停掉了，所以这些官员还真有看气象，他知道到时候雨停了，天气晴了，当然水就要退掉了，但再不退还真要打屁股了。的确。好，不过这雨晴讲到这部分，我们就来看一下现在这时候，因为大家在今天的时候又听到这个媒体在那边吵着说，哎呀，21号台风，哎呀，不要担心啦，21号台风有多远？来看我这张图，有没有注意到这台风的位置啊？哎，这已经在中太平洋了，还真的很远呢、啊。
看到台湾在哪里？有没有看到这么小一点点？台湾在这个地方，这个距离有多远呢？不远啦，4000公里啦，4000公里的距离。五天之后，它到这里，到这里的时候，纬度已经跟我们台北的纬度一样高了。也就是说呢，到了礼拜天以后呢，这个台风系统呢，它将会先朝着西的方向走，也再来到了礼拜天以后开始逐渐的偏北，之后呢，要往日本的方向移动的几率来说是比较偏高的。所以啊，你如果在下周二、周三的时候要前往日本的话，又要注意哦。21号台风会接近，21号台风不会影响我们台湾，但影响我们台湾的，现在这个时候是整个大尺度的西南季风的，中尺度的整个西南季风场的水汽进到了台湾的上空，但使得整个降雨的形态来说，间歇性比较大的雨势就会出现。那现在这个时候已经下午3点钟。哪里的雨势还比较明显呢？我们就先从雷达来看一下了。注意到这张雷达图有没有看到雨的部分？现在可以注意哦，北部这边有对流出现了。在桃园山区、新竹山区，还有北部地区的台北的阳明山地区，这边都有一些对流带出现，不用担心，这个是午后的热对流的发展。所以呢，现在这几个地方在下午的时候都有一些局部性的阵雨或者雷雨的状况出现。到了傍晚以后呢，雨的部分会少了，又逐渐的停下来了。那但是呢，整个水系的发展最主要的地点在哪里呢？南台湾有没有看到？高雄、屏东、台东这几个地方现在的雨势来说已经也逐渐变小了，因为对流进来的强度来说，现在目前这个时候已经是有减弱的状况。前一个小时的这样的进来的对流带来说雨势还比较强，但现在的这个时候的雨势来说正在减少。不过我们注意哦，外海这边大约小琉球的南方海面这边有一个小的对流包，它会逐渐的上来，也就是说大概到了傍晚4、5点的时候，又有一些云带会进到了台南地区。所以呢，台南的朋友大概4点、5点的时候又有一些间歇的阵雨或者是雷雨的状况出现。所以啊，在今天晚上的时候，南高屏三个地方仍然要特别的注意啊。不过水退了，赶快把水沟疏通才是最重要的，因为呢，你如果不疏通水沟，即使是比较小的雨进来啊，水沟本来就已经排不了水了，当然马上水就会在马路上面挤起来啦。那我们来看一下现在的这个小时的整个降雨的状况了。雨量图上我们可以注意到，北部地区在这新竹还有桃园山区部分，你有没有看到？很明显的，这个最主要就是在于说呢，是它山区的部分的对流发展的造成的降雨。而再往南，有没有注意到，从台南以南到这个高屏地区呢，现在目前的台南跟高雄大概都只有5毫米的状况，雨的部分都已经只有在小雨咯。那到了屏东的话，大约在车程以南地区来说雨比较明显，尤其现在的这个小时呢，在恒春镇这个地方的降雨大概在30到40毫米的雨量，算比较大一点的雨。另外呢，在台东的大武以南到加乐水这一段来说的话，大约是在20毫米的降雨状况。所以可以注意到，今天白天整个落雨的状况来说，没有像在天亮之前的高雄还有包含这个屏东的山区的部分这么的明显了。但讲到这天亮之前的雨量，我们就来看一下到目前的整个累积的雨量了。累积雨量图上也可以注意到，山区的部分在午后阵雨，相对的包含了北部的山区，在这基隆的山区的附近，还有包含了桃园新竹的山区的附近，也有一些午后阵雨。东半部地区的降雨刚刚多一些哦，因为最主要水汽上来的关系，所以花莲这边大概30毫米。可是到了台东，有没有注意到这里已经有一点点快到紫色区块？因为前两三个小时的降雨比较明显的关系，所以在这台东地区的朋友啊，你如果要行驶大武到这个太麻里这一段的话，要特别注意哦，溪水的部分也都开始有些上涨，西边务农的朋友就千万别到西边去了。可是呢，在台南跟高雄这边天一天下来的雨量，这边可都是破百毫米以上了，大概在200多毫米，将近300毫米的降雨状况。海边的部分呢，低洼地区的朋友可要慎防淹水。不过说到这个雨啊，雨的部分，刚刚呢之前在说到3天后雨要停，那我们就来看一下这雨的部分带来的，用卫星云图告诉大家整个水汽的发展了。卫星云图上面也可以注意到，这个是太平洋高压，高压的位置现在是在日本的东方的海面，正在逐渐的往琉球群岛的方向移动。有没有注意到早上的时候呢，琉球群岛这边还有一些云层，现在太平洋高压的势力已经开始逐渐的在伸展过来了，所以呢，琉球群岛这边的云层量来说也减少了。但这我们刚好呢还没有到太平洋高压接近我们的地方，所以我们刚好在一个偏于西南季风的整个的水汽的影响，相对的南部地区的阵雨状况今天晚上到明天中午之前仍然有
些对流云层进来，仍然会造成一些局部的阵雨或者雷雨的状况出现，主要在台南、高雄跟屏东三个地方。但等到了明天的下午以后开始呢，风向渐渐的不是吹着正对我们地形进来的偏西南风喽，而开始变成有一点点偏着南南西风进来了。偏着南南西风进来，水汽进来的时候就不太容易跟这个海陆交界之处产生的这地形的整个抬升作用的强度会那么的强，所以呢，到了明天下午以后，零星的短暂雨还是有，但降雨的强度逐渐的减少。而到了后天呢，随着高压势力开始要伸展过来了，我们呢在中部以北可开始闷热，南部地区温度也在33、34度了。到了礼拜五、礼拜六的时候，只有一些零星的阵雨出现。到了这个周休假期，整个太平洋高压一过来，雨的部分就已经减少，逐渐停下来，变成午后阵雨了。所以啊，要提醒大家，水退了，赶快把水通疏通下来，疏通，要不然有时候雨大一些的时候，可能又会淹水的状况。但等到了明天下午以后，要注意的就在于环境的清洁了，要不然病媒蚊的滋生，很容易会有产生一些这个状况出现了。所以要提醒在南部地区的朋友，今天晚上的时候，仍然要注意在这个高屏地区局部性的大雨，还有包含台东的朋友，也要特别的留意。不过特别注意哦，西边别去。海边浪大，也别靠近。现场交给玉琴。好，谢谢立刚的提醒哈。所以呢，听到了吗？台南、高雄、屏东还是有下大雨的几率出现，而且在台东，像刚刚立刚也讲，太麻里一带这附近也要特别特别的当心，雨势要到星期四才会逐渐的减缓。所以呢，还是希望大家再撑一下，希望这个雨别再下了，赶快让水退去，大家需要赶快善后清理了。好，那么看到现在呢，这个高雄南部的灾情啊，我想这个我们刚刚也看到了，这志宏池，我的天哪，这个其实本来是应该要有什么呢，能够把这个水装起来的功能，但是现在这个装的这个大盆子都要满出来了，你怎么办呢？所以啊，来，聂老师，刚刚才会有观众朋友打电话进来嘛，讲说市区都没看到啊，40年来这几乎都没有什么淹的地方也会淹，而且连志宏池都可以淹成这样的话，那我到底要靠什么呢？我治水是怎么治的呢？对，的确，志宏池是水利里面一个小专业之一哈。我先讲一下，现在淹水是事实，而且民苦是真的啦。我觉得现在执政党几乎是无感，我所谓的无感就是他真的没有感受到真正的民间他之苦啊。我要讲的就是说，我觉得他们这个真的是行动太少。那么专业太弱，而且呢作秀太多，就像刚刚这个我们业委员讲的，这完全是政治治水，很少是专业治水。那像我们这个稍以前我学土木，也学过一些水利的，稍有一点专业都会非常急。看到南部民众在这样一个水灾，这个水乡之国里面这样去生活，你这种感受是非常痛苦的。所以我有一种想法，就是我们治水就两部分嘛，一个是在事前的预防，叫做防灾嘛。对。那么现在发生了，其实救灾啊，不是说判断，如果真的是判断气象去跟人家做这个赌盘的话，我觉得没有意义。就是如何去打通六都任脉，这是重点。我先讲一下哈，专业这个水利里面的一个小专业很简单，在事前防灾的时候，实际上就刚刚讲的滞洪池这一部分，滞洪池它这个英文叫做这个 detention basis， 它就是让你滞留在一个很大的这个的地域中。那你有一些像古代黄河、长江旁边有很多会有水泛的地方，就是要做所谓的滞洪池。就我有地方可是你做滞洪池不是只做一个地方、两个地方，只看到这个片面就够了。像刚刚讲到，你一定要这个全盘质疑啊，要通盘质疑，而且是因地制宜哦。我觉得这个专业非常重要。它有几个步骤，第一个你一定要叫滞洪池，它的做法就是调节排洪，它就是像我觉得全世界最有名就是李冰都江堰，在整个排洪的时候，它有三个所谓的滞洪池的三次排洪，你不是做一个两个池就算了，你要了解整个在云嘉南将来可能会发生水灾的可能性。滞洪池做完这个所谓调节排洪之外，第二个很重要就是它的疏通河道入海，因为台湾就是一个这个岛屿的这个区域，你其实要疏通入海难度并不是一般在内地的地方这么困难，所以这个地套的第二个叫疏通入海一定要有配套，第三个就是刚才有提到哈，我们这个气象主播有提到淤泥非常重要，那个泥沙只要在急速的水流之下一定会带非常多的泥沙，而且它一旦减缓之后一定会拘泥，现在之所以会水排不出去跟着非常有关，所以如果你够专业的话，照理讲我觉得现在执政团队我就去请教一下李宏源吧，或请教一下真正的，我觉得公务部门一定有水利专家，可是在上面用口号用口水治国的说三天
如果没有还淹，你就用鸡蛋砸，我觉得这没有意义。我觉得它一定可以，就像我觉得水利就是，你看为什么有水利工程系，它就是一个专业，就像医生一样，你生病要找医生，要对症下药。刚刚讲的要治本，不是治标，你治本一定要知道怎么去了解哪里有没疏通之处，打通这个六都任脉。现在就是要做这个事，而且在边下你要边做，你让水很快出去，要不然你现在完全找不到吗？你是开个云豹车就过去 say 个 hello， 这个什么意义？我觉得现在一定是救灾之急，其他东西都不重要，那未来再说。而且地方政府以前啊，高雄300亿，台南200亿，拿了钱说要治好水，就是刚刚讲的片面治，有什么意义啊？所以我刚刚讲的2+1，你一定要做到。当然，在防灾的时候，当然部分的地方设堤很重要。我想大家如果有知道的话，以前滚和雨这治水方式大家都知道，所以我觉得拿出专业，真的拿出用心，真的要用心为苦人民之苦，好好的去现在先救灾，以后再做长远的治水计划。是，好，来我们这个观众朋友，如果你有任何的意见，欢迎你打电话进来02-6600-000002-6600-0000，想听听您的意见，欢迎您打电话。好，我要请问一下社长，很快刚刚其实呢。叶老师在讲，哎，不是治一个两个什么治洪池就可以的哈。问题是现在高雄几个啦？13个，还要弄几个？15个吧。结果呢，怎么越弄越多治洪池淹水的情况是越来越严重。所以昨天都有欧巴桑打电话进来啦，说啊，我靠你们蓝的也不行，靠你们绿的也不行，那难道是要我要靠红的才能够来解决我的问题吗？这是民心思变，大家是多么的沉痛啊！社长，我查了一下资料哈，我觉得一个资料让我非常的震惊，因为我们知道台湾从2005年一直到现在啊，2005年一共编了新台币1160亿，然后呢，2013年啊又是6年，每年编100亿，一共600亿，加起来大概1800亿左右。那这个2006年，大家非常清楚是在扁政府时代啊。那2013年是马政府时代，所以这个蓝绿啊，都跨到了啊。这个将近1800亿，我为什么说让我非常吃惊呢？因为啊，我查了一下荷兰呐，荷兰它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防洪工程，叫做三角洲工程。这个三角洲工程跟它整个荷兰的全国的防洪的这个工程啊，刚好它也花了50亿欧元，50亿欧元啊，也差不多相当于新台币1800亿这样的一个数字。可是我告诉各位，荷兰在1953年发生了一场大的一个风暴，这一场大的风暴啊，造成荷兰啊5.7%的国土面积啊发生大的淹水，死亡人数高达1800多人，47000多栋的这个房屋倒塌或者是被摧毁。可是他们经过30年的治水防洪啊，花了50亿欧元，现在从来不淹水。那我们花的钱呢，是跟人家一样的，可是年年淹水。而且呢，刚刚我看有一位高雄的赖先生，他说我们这个地方从来不淹水，可是40年来第一次淹水。就是说1800亿钱花下去了，打水漂了，不晓得漂到哪里去了，可是呢淹水的情况越来越严重。换句话说，陈建仁该骂，赖清德也该骂，高雄跟台南所谓的这个神话城市啊，就是说绝对不会再有水灾的这个神话城市破功了。赖神这个神呢，已经被打成凡夫俗子啊，已经被打成凡夫俗子，神全部破功。可是呢，我们现在不是说目的不是要把神打垮，台湾老百姓怎么办？我们在中南部的这些老百姓，总不能说一下雨我们就要拜托拜托，赶快烧香拜佛，千万不要淹水。就是说，我们治水防洪是不是要检讨一下？过去呢，通通是哦，中央编预算，然后就丢给地方，地方丢给谁呢？当然庄脚嘛，跟自己有关系的人嘛，利益共生的一个结构嘛。然后中央跟地方一起来分这个大饼，我认为这个是不行的。你看人家荷兰治水就是中央一把抓，大
大陆它有个叫水利部，我们是水利署，我们的水利署，我认为啊，我没有实力去了解，但是我的感觉啊，台湾的水利署啊，可能就是一个小瘪三的一个单位，就碰到地方的时候，它也是一鼻子灰；碰到中央的这个立法委员的时候，它也是一鼻子灰。它只是一个承上启下的一个单位，有权无责。所以我觉得我们现在一直在骂政府、骂陈建仁、骂赖清德、骂所有的这些地方官、中央官，我觉得这个不是根本之计，应该从治水防洪的制度面，就是说中央来一把抓，你们去学一学荷兰他们是怎么做，大陆他的这个防汛防洪是怎么做，你学一学人家，然后呢自己再建立一套真正根本之计的制度。是我们真的需要官员有更积极的作为，不要只是在那边说一堆让人听不下去的插话。现在呢，在高雄有这个观众朋友洪先生打电话进来。洪先生，您在哪里？洪先生，你好，我在高雄仁武区。好，高雄仁武的洪先生您好。来，你好洪先生，来你请说，你怎么看，你觉得这次这个是天灾还是人祸？我应该讲一半一半吧。是，好，来您请说。因为我直接讲我的生，我曾经十几年前在待过高雄市下水道的包商啊。很多问题十几年前我们就已经建议过市府了，他有没有采纳我不晓得，因为是市府内政的问题嘛，我们无法干涉。是洪先生，你说你十几年前因为是担任地下水道的包商，所以有看到一些问题，提供给市政府一些意见，结果看起来好像没有被采纳，所以这个问题才会这么严重，是这样吗？对，而且有些接头抽水站根本就是装置用的，我直接干脆这样讲。啊？哦，装饰用的。哎，对，是装饰用的。像我最印象最深的一个截流站，就是前镇新旺站，那边它的截流闸门居然做的比河面还要低啊！那个闸门从盖好到现在从来没打开过，有啊，曾经打开过一次，整个地下室淹掉，整个设备毁掉。还有曾经就是还有一次在新古山区的新龙里那边，新龙截流站那边，因为那边是设备是老旧的，是在国民党时代就盖了，不是民进党时代盖的，那边的设备老旧，无法负荷一次性的闸门用电。那天应该调资料你们都查得到，十年前了，那边淹水的时候，我们都大家都知道那边闸门要一个一个开，不能全部一起开。当时十年前就是有一个下水道的雇员，他完全不清楚状况。他就一次性的全部打开，然后整个淹掉了。当时我们包商在那边雇的人员是也跟他讲，不能全部一次开，他还是接着一次打开，他没有一个一个打开，造成当时那边设备全部宕机，是闸门完全通不了，造成新化那边新化里吧。还是金龙里那边整个淹水，是，但是当时他又推给我们全包商，要我们包商全部担下来，那没办法，我们包商老板为了要再继续拿市府的工作，就必须承担下来赔偿啊，然后他们再用其他的工程补偿我们啊。所以这里面其实有很多人的因素啊，是在那洪先生一半，那这是讲明白一点，这次也是真的雨下太大，但是设备老旧，它也没更新啊，很多已经潜在的问题了。我们应该是设备潜在的设备问题，有没有更新我是不晓得，因为我离开蛮久了啦，但是我光看目测应该是还没更新啊。
好，谢谢你哈，洪先生，这个刚刚提供的这个意见哈，当然呢，其实很简单，简单来讲就是设备要更新嘛，太老旧了，需要汰换。但是呢，就算是有装了新的闸门，你装的位置不对呀，太低啦，或者甚至呢，之前可能该开的时候也没开呀，这些都可能会是造成问题呀。就换句话说，这人的因素还是最大的部分哈，有志。当然，我大概这十几年跑的那个水灾新闻哈，也没有少过。那其实我真的要直接大家，如果现在这一次的民进党政策就是把国民党的烂、以前的烂再挖出来，让大家重新回忆，然后让大家认为说民进党没那么烂，所以他十一月二十四号就可以过关了，是不是啊？对，他现在策略这样嘛，很简单嘛哈。真的不要这样子，你自以为你会，你真的还有脸可以做这种事情哈？我真的我不晓得，你把我们这些记者当瞎了是不是？我以前你还记不记得？如果从88年我开始跑新闻到现在，台北市淹应该没少过吧？我们以前到内湖，你说那个桥下要不要常去连线？要，汐止要不要去连线？要，只要我们只要一淹水到台北这些地方，连随便骂，很好骂，真的太好骂了。不管从朱立伦到马英九，一定被我们骂死。可是呢，现在你要台北市要连淹水。我请问一下采访中心，你多久没有发 SNG 稿？到台北市县市哪个地方去连过线淹水？多少年 SNG 没有涉过水啦？这叫治水。淹是淹，但是它很快被退。不是那种三层楼、两层楼啊！以前汐止不都是淹三层楼的吗？不是现在偶尔士林也淹啊，但是它就是很快就退掉了。是吗？所以你不赶快到那个现场，你可能也没拍到。所以我们还不要变。你还要不要拿这东西出来污蔑人家？我光问这些记者就好了。多少年没有到台北市连过淹水了？反观台南，这次我形容叫什么，你知道吗？选票 scanner。选票，我真的不是，我当然不是说这些故意上帝拿个那个扫描器故意把从高雄屏东一路扫到彰化再扫回来，让你们这些人故意欺负你们，不是。他们在警告这些人啊，你们这胡作非为，你们该做的工程没做，该做的没有。我跟你讲，有一天我一定让你们倒。结果没想到惩罚到老百姓。我觉得现在为什么老百姓要去承受你们这些人的苦？台北市现在多治水还有一个好处，所以我刚刚听到那些人说治水是假的，政治治水，我很难过。治水还有一个好处，你有想过汐止？汐止以前呢，一瓶你还记不记得80000块？我们现在不是很多人同意，还在那讲说，当年如果早知道我边连线，我边在旁边。到那个房仲买一栋，我跟你讲，现在都 hold 给啊。现在呢，汐止随便一笔30几万、40万、40万有吧？随随便便房价多了50000块，代表整个经济启动起来了。高雄因为不再淹了嘛，高雄、台南、屏东长期不断的、一直重复的淹水，代表的是什么？没有人敢这边做投资，是它是商，它伤害的是这些商业行为。我今天如果店开在那边，啊，把你明天才够阴杯啊乱，就像以前的汐止街头，你会发现没有人在这边做生意。现在高雄就是承受这种状况，而每一个人，大家全部把它拿来，24年的执政，31年的执政，17年的执政，你还要再拿这个来怪国民党？我真的有够有脸。是，所以呢，这个没有办法苦民所苦，这就是我们现在的官员嘛。等一下呢，我们还要来看看，像我们的副总统，那么他呢，竟然是南部饱受水患之苦，他却去家族旅游，马上回来。大政治大爆卦。那么在刚才我们听到，因为有一位高雄人物的洪先生打电话进来，因为他之前曾经是这个地下道的包商，那么他知道里面有很多人为的因素造成淹水，所以呢，我们也希望这个洪先生可以提供给我们更多的线索。但是请您打电话，我们要采访您，02-6600-7766，02-6600-7766，从我们的总机转大政治大爆卦节目好吗？我们呼叫这个高雄人物的洪先生，我们需要你提供给我们更多的线索，我们才能够把这个舆情反映给市府团队，解决问题，解决人民之苦，这才是当务之急。好，希望高雄人物的洪先生你有听到哦。刚才我们谈到了，真的官员你不知道要怎么样来解决问题也就罢了，但是最起码你应该要考量一下人民的感受吧。现在我们来看看，这一位是我们的副总统陈建仁先生。大家知道，上个星期8月23号深夜已经下大雨，结果那一天淹成什么样子了呢？灾情到处都看到了，哇，新闻都已经播一天了吧。但是呢，到了8月24号，这个副总统呢，他去家族旅游了，
去哪里了呢？他去了金门，好奇怪哦。八二三金门这个纪念日那一天您不去，你八月二十四号反而去金门，但是不纪念，是去观光旅游的。好，我们来看一下他的旅游地图哈。那么去了好多的景点，大概都是熟悉金门的朋友，你去过的话，你都知道这边一定是很多必去啊。八月二十四号第一天的旅游行程是去沙溪堡、地雷主题馆、地雷展示馆，还有双口海岸这个地方，哇，看风景也很美哦，远眺厦门啊、哦。再来，隔天八月二十五号有去金水国小、宅山坑道，这个也是必去的景点哦。另外还有金门酒厂，还有陈景兰洋楼，非常知名的古迹。好，这个时候呢，我们看到了，哎，陈建仁他们呢，家族带着女儿啦、女婿啦，哦，那么甚至是一家三代哈，大家都一起去，去了这三天两夜，大家应该还记得之前我们的蔡英文总统那时候呢，在面对当时他不是总统哈，他是民进党主席嘛，薛湘川他在八八水灾的时候到饭店去吃八八节的这个一碗粥啦啊、哦、然后呢就陪着岳父去吃晚餐，结果被骂翻了，因此下台了。那时候呢，这个蔡英文主席呢，他不是说他呢看的实在是气的想要砸电视，那现在呢看到我们的陈建仁去金门，气的也想砸电视吗？来，子哲，你对金门很熟哈、哦、来，你要跟我们谈一下到底啊，这次我们的陈建仁副总统他去了哪些地方？对，据说是有什么有随扈，对，还有出动好多警察，而且全程很低调，什么戴了帽子，还有口罩，哇，好像什么艺人一样的。对，然后呢，遮遮掩掩，据说还要求说千万不可以PO照，要等一个礼拜之后才可以把照片PO出来。哇，是怕被骂哦，真的。昨天晚上有媒体就爆出这样的消息，就是陈建仁副总统竟然在举国忙着救灾之际，他八月二十四号、二十五号、二十六号三天两夜在金门进行家族旅游，八个人过去。那坦白讲，如果你是平常时候去，其实金门人都很欢迎，希望你去观光。可是就在全国大家都在忙着救灾，还有很多灾民泡在水里的时候，陈建仁副总统竟然选择这个时候去旅游，到金门去旅游，简直令人匪夷所思啦！我要问，先问陈建仁副总统，你是活在平行世界吗？真的很令人心痛。你在玩的时候，你有没有考量到那时候灾民正在受苦受难呢？说真的，我觉得这不是我认识的陈建仁，大家还记得吗？陈建仁过去是个学者，看起来温文儒雅，是，而且他有很深的宗教信仰，是，看起来感觉是一个还不错的人，蛮 nice 的人，是，政治性格不强，可是他这一次怎么会做出，简直我觉得有点荒唐又令人冷血的事情出来啊？那我要讲刚才特别讲了，现在民进党政府对金门很有趣啊，该来的时候不来。对，不该来的时候却来了。对，八二三炮战纪念六十周年。对，当时六十年前那一场战役，保卫了台澎金马的安全，牺牲了多少性命？这个时候正应该要三军统帅，就是我们的国家元首蔡英文，你不去，不然你也派个副元首去嘛，陈建仁也可以去嘛。结果没有人要去，因为这意识形态，因为政治因素选择不去，结果。让我觉得你让谁失望了？你让那些牺牲过去牺牲将士的英灵失望了，他们的眷属失望了，你更让金门人承受四十万多发炮弹的金门乡亲失望了，认为你不够尊重。结果呢，这个没想到那个什么，他们的这个副秘书长徐家庆还补上一刀，说什么八二三炮战是什么？是国民党跟共产党的战争，跟民进党也不是民进党参与，用这种很狭隘的政党利益去扭曲这一段神圣的一战，这一段历史，我觉得真的是很不道德、啊。那所以说，陈建仁呢，现在传出来，昨天爆出来说，这个二十二、二十六三天去三天两日游，第一天到小金门去，第二天呢就在大金门，他第三天才回台湾。那我要讲，这三天正是淹大水、正是处理水患的时候嘛。那他在陈建仁在金门，而且很有趣是说，我觉得他是做贼心虚。为什么？因为呢，据传他在金门的整个行程呢，只要是公开场合，他几乎在户外的时候几乎都是戴着帽子、戴着口罩。如果你
不怕别人认出来，你何必这么做呢？所以很明显的就是用你的做贼心去怕被认出来嘛。然后呢，他还有。他甚至要求什么？要求这个，因为坦白讲，你到很公开场合，你还是难免会拍照嘛。是啊。不管是民众啊，还是官员等等，还是会拍照。拍完照以后，他竟然很明确的要求，9月1号之后才能放上网，才能放出来。是不是此地无银三百两吗？我很负责任的说，甚至哦，有随行的人。都脑筋都在想说，哎，这个时候陈建仁副总怎么会在金门旅游？这个时候不应该是协助救灾吗？是啊，对，所以说都打了一个很大的问号。而且要来也应该是早一天，8月23号那天看到副总统。对，就是我刚才讲的，该来的时候没来嘛，不该来的时候你这时候却出现的，就是说你没有苦民所苦，或让人家有同舟共济的感觉嘛。那我要讲哦，副元首。他是备月元首嘛，照道理这一次这个水灾发生这么多区域，他可以跟蔡总统还有跟赖清德院长分工合作嘛，这么多区域淹水，照道理这个时候他也可以参与，也应该参与嘛。我举例2018年哦，就今年2月的时候，大年初一哦，这是当时的新闻，大年初一副总统陈建仁在东部这个服务中心的执行长许传胜还有立委萧美琴的陪同下到花莲去看灾，因为今年初2月时候不是有发生花莲地震吗？是，那时候有40000多户花莲停水。我说他当时也去了嘛，所以证明这件事是副总统可以做，也应该做，分担蔡总统的这个工作嘛。对，结果他竟然没做，结果竟然跑来金门玩，跑来金门玩就算了。我说真的，还有人向我爆料说什么？他到金门竟然啊。利用县政府的公务车当旅行车用，县政府的公务车，对，没有错，就是有民众看到那个陈建仁在金门哈，他们一家人搭乘的那听说是蓝色的厢型车，厢型车那个上面是印着金门县政府文化局哦，我要问的说这个算不算公器私用？如果是你全家的私人行程、私人旅游观光行程，你凭什么使用县政府的公务车？是，这个是万万不该啊！怎么可以这样？这是我觉得这是错上加错，这是很令人感到愤慨啦。那再来我要讲哈，还有一点很重要，其实大家都忽略了。请问副总统的行程，总统知不知情？这是最重要的，请蔡英文出来直接面对。我在这里就质疑，据我自己今天去探听啊，像过去总统府的高层探听，总统府跟副总统办公室哦，总统跟副总统办公室，他们的行程是互通的，尤其是副总统的行程必须要一周前就跟总统报告，因为他有时候要协调嘛，比如说总统有些行程不能去，找副总统去等等，所以副总统的行程照道理蔡英文事先就知情。那好，假设你事先知情，蔡英文知情，竟然没有把陈建仁叫回来。请问蔡英文有没有责任？所以这不是陈建仁的问题而已，连蔡英文都一并为这件事情负责啦。真的是这样，我觉得哈，真的是有点可恶啦。那坦白讲哈，我们就拿过去民进党质疑国民党的标准，刚才也讲了，过去薛湘川的时候，在八八风灾哦，因为裴岳父这个吃粥哦，被骂痛骂，甚至是当时刘兆玄院长好像是卷头发，被骂到什么程度？民进党的立委说，看到这个新闻想要什么？想要砸电视，多愤慨啊！那请问你现在看到陈建仁这么做，你要砸什么？你可能都要放火了。所以说，不要民进党不要两套标准。民进党两套标准在到什么程度？我刚才看新闻啊，民进党的立委王定宇啊，他竟然帮这个陈建仁缓颊，他说这个不能跟八八风灾类比。他说为什么呢？他说呢，当时呢，这个八八风灾是什么？是台风，是有预警的。气象有预报的，对啊，如果你有预报还这么做，那也不对。他说这一次呢是热带去选那个什么热带低气压，对啊，是没有预警的，所以说呢这个不算，不能类比，还要这样帮他缓颊。好，就算你事先不知情，那你到金门总知道台湾现在在发生水灾了吧？不是前一天就已经都报了，对，而且823当天就已经下大雨了嘛？对啊，你不要告诉我金门没电视。不要告诉我金门没网络，你通通不知情，怎么可能？这太离谱了。所以我要讲的说，假设你是明知故犯，那是罪加一等啊！陈建仁副总统，我说真的，我个人对他过去的形象哈，
是蛮正面的哦。那这一次发生这样的事情哦，我觉得啦，要知所进退。虽然你是贵为副总统，嗯，可是如果你按照不管是过去民众的民进党的标准，或让你这一次让民众的观感如此之差，你没有跟人民在关键的时候站在一起，这个时候你真的要考虑，真的要知所进退了。不要忘记哦，蔡英文每次哦发生一些重大事件的时候，常常告诉人民什么？我不会让你孤单。大家还记得吗？他很多场合这句话几乎都可以套用，他的名言了。对，他的名言，我不会让你孤单。可是这一次这样的做法，包含陈建仁到金门去旅游，不顾风灾，不顾分担这个救灾的责任。我觉得呢，你既让人民孤单，又觉得无助。而人民呢，也觉得这个政府呢，既荒唐又冷血。确实，等一下呢，我们要来谈一谈这次呢，看到这个副总统啊去金门，第一，你要家族旅游不是不行，但是你挑错了时机吧。8月24号，水深火热，南部饱受水患之苦，我们的副总统居然还有心情在那里旅游3天2夜。那么，但是呢，在被事情爆出来了之后，哇，难道只是一句道歉就可以解决得了吗？马上回来。节目的现场，我们刚刚其实听到呢，这个子哲也特别提供了，他说陈建仁呢这次呢他去金门其实还搭乘了公务车，明明是一个私人的家族旅游，可以这样吗？就算人家好意说要提供这样的坐车给你，你也应该要懂得拒绝吧，不是吗？而沿途有12个随护保护，还有甚至有20个远警被动用出来，就是为了要保护我们的副总统还有他们的一家人。这样做真的让很多人都看不下去啊！来，这个我刚刚说政治治水，但是水灾也有政治学。碰到这个灾害的时候，台湾是的确有这样子，碰到灾害的时候，水灾也好，地震也好，政治人物该怎么做？虽然没有一套整套的 SOP， 但是有一些基本的这个条件要遵守，要严守那个防线。对，所以在就像刚主持人您说的，蔡英文说，看到那个当初国民党那个想要砸电视，是，那我想这一次的行为是不是我们放火把房子烧掉都不过分，更令人愤怒嘛，不是吗？你说陈建仁，我们知道，他固然是一个政治素人。可是你站了那个位置，你就必须要有对那个位置应有的尊重，那是尊重那个位置哦，那是尊重一个体制一个制度哦。你如果连这个体制跟制度都不知道，而且知道不遵守的话，那你就不配在其位。所以就这一点来讲，我个人是认为啊，金门县政府有没有责任？也有责任。你如果提供了车子给他试用的话，也不行。如果是县政府提供，跟委员报告，现在县政府呢，他在这个脸书上呢表示呢，他完全不知情陈建仁副总统要到金门去旅游这件事，这个完全令人匪夷所思。当然了，不知情车子怎么出去的？对，所以是不是有接受到某种压力，还是他们自己不愿意承认，变成一个罗生门？这也是我觉得罗生门。我建议这个监察院应该去调查，要就责。这个要就责，此风不可长。此风绝对不可长。是陈建仁跟蔡英文呐、啊，跟什么翁启慧啦，还有一些他们这个都是生计一个以前就一个 group， 其实他们并不是一个政治集团，你知道吗？他们完全是因为生计而结合的。那今天蔡英文拿到总统这个职位了，就把这些人通通拉拔上来，是这样子来的。那你既然今天你是个素人，无所谓，我们不以是非黑白来评论你，但就事论事，这个事情的话，应该。要有一个交代。那么这个交代呢，就是除了监察院之外，那么陈建仁本身也应该面对这个社会要有一个说明，这个一定要有个说明。蔡英文本身也要说明，因为这种事情如果是以往的话，马英九敢不出来说明吗？绝对不能做这个缩头乌龟啊！如果今天是换了马英九，他一定出来说明，说明我们满不满意另外一回事。说他会说的很笨拙，抓襟见肘或者是左支右绌的话也是他的事，但总是这个事情碰上了要面对，要出来讲话，不能不出来讲话啊，否则的话现在讲就讲到这个水灾。我刚刚的好像是那个立刚有讲了，
这个治水的问题、钱的问题，我觉得这好像鸡生蛋，蛋生鸡。这句话怎么讲？有水灾才可以要经费，要了经费才能说要去治水灾。可是治水灾你没有办法去验收工程。刚刚那个包商不是讲了吗？他包商本身有很多不足为外人道。可是我们知道里面一定很多窍门，很多学问。这个窍门跟学问什么？因为这很多工程都在地下的，你没办法去验收。发包的是县政府、市政府，然后验收的也是市政府。里面多少黑洞我们都不清楚，可是还好老天有眼，老天会下一阵雨来给你验收。好，雨一下，现在马脚通通露出来了。没有下雨我们还真不知道它的滞洪池不管用，没有下雨我们还知不到它，还真不知道它的下水道还是不行。所以这个老天是帮我们验收的，是不是这样子？所以我是这么说，我有的时候啊，你不要以为你做的事情天不知地不知啊，人不知，但是天知地知啊。所以这种事情呢，我想已经是很好的一个教训。每一次的水来的时候，我们不喜欢水灾，可是我们愿意用水来，透过水，透过老天的下的雨来帮我们验收所有的工程，所有的施政是不是依照他所承诺的，以及我们所交付他的任务有没有给我们完成真正为人民做的事情。是，的确啦齁，这个蔡英文总统总统府这边，他们呢的确也出来这个声明，但是呢并没有说蔡总统到底砸了电视没有，或者是砸了几台电视。那我们来看这个总统府发言人黄崇业他怎么说的呢？他表示啊，尽管这个副总统他的职务上没有法定的灾防职权，但是身为政府团队一员，造成国人的观感不佳，团队蒙受了批评，陈建仁表示相当过意不去，向国人致上歉意。这还是由总统府发言人代为转述的歉意，你能接受吗？我觉得这耀鹏委员跟指责太客气了啦，你们真的这怎么会变得这么温良恭俭让呢？这根本就是违法行为，送办。这本来就是违法行为啊，客气什么？副总统不能办啊，总统府有说等他下来以后他必须办啊。他说他没有法定的灾防职权，我不管，这很好笑了。我不管他的职不职权的问题，他后面的道歉都已经带掉了，没错，没错，折掉了。你没有前面那一句，你就出来道歉，我们或许还可以接受。再来前面那一句话，那反而是火上添油。只许州官放火，不许百姓点灯。你知道这些哈？如果真的是像指责讲的，他用的公务车，如果真的属实，这是送办啊。为什么这些小官都要被法办，你都不用啊？前几年有个新竹市的警察局局长，因为他每次看完灾，或者是他去弄完的时候，他的车子他都一定坐那个公务车嘛，然后到那边看完火警，他想要回家，通常按照规定了，他要先回局里面，然后再换自己的车再开回家。他真的太累了，他有一两次呢，他就拜托那个他的小兵随务说，不然就隔壁而已，大概15分钟车帮我载回家，被人家拍到回来，官长他现在在告，还在走法院。那为什么他要被走法院？我们副大总统他不用啊，这不用法办吗？还有嘞，那还有一个那个前一阵子不是有一个警察吗？他那个他用他勤余时间，他一天必须要值班12个小时嘛，就他有一个多小时没事干，他跑到旁边的操场去跑操场，就跑没事就没事。我想我今天要讲就是没事就没事，你给他就是做不当没送的事情。结果这个小队长有一天他得罪一个小兵，有一个小队长，有另外一个小队长，他跑去跟他检举说，你看。他这2个小时哈，有没有领国家的公帑？有没有在领国家的薪水？他跑去玩，跑去跑步，现在这个警察还被移送法办。我现在问的是，今天陈建仁，如果他今天是8月24日，我直接告诉你了哈，这个案这个料谁报的？哇，就是这20几个警察里头人家报的。为什么？8月24日礼拜几？8月25日礼拜六、礼拜天，警察为了他休假。大家为了他全部在上了，帮他做维安，帮副总统的维安，我让跨北都去啊。全部一堆的兄弟朋友在台湾磨营气息，你们看到前几天不是还有一个画面，我们的消防跟警察拿着便当，对啊，就蹲在泡在水里吃便当，泡在便里吃便当，有啊。他们现在在为了一个副总统在那边帮他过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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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家副总统要走，副总统他看不下去，他不想他为何而战啊？他的兄弟们在那边做治水，在那边帮老百姓做这种苦民所苦，他要帮一个副总统，那全家人来帮我拍一下，那个小队长搞不好还帮我拿一下相机，我副总统帮我拍一下，来嘿，你做得下去吗？如果你是一个正常的公务人员，你的同胞们在那边努力，你在这边这样玩耍，你看了下面就是他们报的，没送。还有一个是什么？我今天不爽的是陈建仁
他今天不是大家说他戴鸭舌帽、戴口罩，表示你知道你明知故犯，知法犯法，不然你不会做这种事嘛？你大大方方去玩，我不是只有骂他这个，你不欺暗示的个性，你上从总统到下面，我看破你手脚了。你可以趁我们不知道，然后做这些事情。哎，玉琴，这只是在玩而已，这是玩呐。如果遇到国家重大政策呢？遇到治水呢？是不是就刚刚像立刚讲的，像委员讲的，反正你没看到嘛？我这条最紧不好哩，这个条啊，你去买，你去赚。哇，这个这是我才最可怕的，不期暗示在陈建仁身上完全看不到，就是一个小人。而且我真的不知道我们的副总统怎么会有这么的不重要呢？他防疫是他专长吧？医疗卫生这些都是他的专长吧？灾后这些问题不是很重要吗？我们的副总统。他过去也曾经看灾过，怎么现在好像变成不需要他吗？而且他的行程，蔡总统总统府内总会知道吧？没有人说，哎，嗯，汤哦，这趟先别去，暂缓比较好哦。怎么这么奇怪的政府？这就是我们的官员所作所为啊！马上回来。好，现在看到呢，这个南部哈雨势呢逐渐减缓了。但是要特别小心，这个雨呢是一会儿下一会儿不下，那么是不是还是会有哪一些地方下大雨？马上来请气象主播戴立刚提醒大家，交给立刚。好的，玉琴，在现在已经下午的3:57的这个时候了，在目前的话，整个降雨的形态来说呢，从台东到屏东一直到高雄，大概都只有在5毫米的降雨。这5毫米啊，其实就是小雨啦，雨都已经变得很小了。在这个时候呢，有些地方有积水的状况，可能水已经开始退掉了，所以要提醒大家赶快把水都疏通干净啊！你这水沟不疏通啊，等到雨一下下来，又容易再发生积水的状况。但注意我背后的场景，有没有看到第21号台风燕子台风？出现了，不过呢，目前的整个影像呢，走动的方向来说，逐渐的往北的方向会移动，时间点会是在周日的时候呢，逐渐到达了我们台湾的东方的海面，大约在2000公里左右，之后呢，就会往北走，而进入到这日本。所以啊，你在下个礼拜二到礼拜三往日本的方向移动的话，哦，去旅游的话，你要特别的注意了。而这目前这个燕子台风距离我们台湾呢，有没有看到好远呐？还有4000公里的位置呢。那再来，我们就看一下现在这个时候的整个雷达了，雷达。汇波图上可以看到的是水汽分布的状况，雷达图上也可以看到是未来要下雨的区域。从最新的雷达上面，我们可以看到，目前呢，在这个小琉球南方这边有一点小的堆流带，可是你看哦，逐渐进入陆地的时候呢，整个堆流的强度是一个在减弱的状况。目前呢，在这个台湾海峡西南方这边的整个云带的发展来说，目前整个水汽量是在减少当中的，所以呢，在这一个小时的我们的降雨的形态来说，都已经缓和下来了，只有大约在5毫米左右的降雨。但是北部地区的倒是在桃园跟新竹的朋友呢，你会发现到，哎，山区在落雨，哎，而且是这种塞巴雨，所以啊，下午的。时候在这山区活动的朋友倒是要注意，午后阵雨在这桃园跟新竹的山区正在发展当中呢。不过说到雨的部分，我们可以看到南台湾的降雨状况来说是一个比较偏少的状况了。可是呢，你可以注意到这一张是每一个小时的雨量图，小时的雨量图上代表的就是在这一个小时的降雨。从这3点钟到现在快已经4点钟的时间点的时候，整个雨势的部分已经很明显的减少了。这也代表着告诉大家说呢，现在这个时候开始整个对流的强度也在减弱。当中，不过风场还没有改变哦，所以呢，也就代表了说，海面上面有些水汽在进来陆地的时候，发展出来的对流云系也有可能在今天晚上会造成一些局部性零星的阵雨或者雷雨的出现。可是很重要一点，雨现在即使不要大，水沟没有疏通都堵塞在那边，有泥巴有垃圾的话，那这样的雨下下去一样造成会淹水哦。所以啊，要提醒低洼地区的朋友特别的注意了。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一天的雨量图了，一整天下来，我们可以注意到降雨的。形态来说，在南部地区是受到了西南季风所带来的水汽造成的降雨状况，而在高雄、屏东今天还蛮明显的雨的部分来说呢，已经逐渐的在减少当中了。而中部以北呢，是偏向于中午以后发展的热力作用的降雨。来看一下今天的到目前为止的最新的卫星云图了。云图上面也可以看到，季风仍然是朝着新台湾的方向吹过来。西南季风的影响，在今天晚上的时候呢，水汽量因为减少之下，晚上的雨势来说会少一些，相对的水位的。部分有些地方开始退掉了，不过要注意的两件事情，第一个水沟的疏通，第二个环境的清洁，要不然到了礼拜三以后雨更少了，礼拜四阳光露脸温度更高了，小心病媒蚊滋生啊。现场交给玉琴。
好，我们看到这个立刚好再一次也提醒观众朋友啊，如果说这个水沟没有清的话，好，这个水就是会继续淹啦，一定要把里面的脏东西、污泥等等的赶快彻底的清除，再一次的提醒大家。好，那么继续呢，我们要带您直击南部现场了。今天主播王佑正也特地再度的南下，那么在今天他在大寮这个地方呢，其实就看到很多的灾民，他们呢现在家里面都泡水啊，这苦不堪言。好，接下来我们就把时间交给佑正，请佑正带您直击。好，我们现在就进到这个民众的家里了，大家看一下，如果你家这样，你要怎么生活？好，来，大家看一下，这样你要怎么生活？旁边锅碗瓢盆，来，你看这个水淹到我的哪里？都快淹到大腿了。啊，旁边就是你的锅碗瓢盆，你的琉璃台，然后你的水壶。你家就在住在这个地方，请问我真的不晓得这里的民众碰到大雨到底要怎么生活？来，阿姨，来住户了，哇，辛苦哎，哇，真的很辛苦，真的很辛苦。你们是只要下雨就这样子淹啊？那你们现在是怎么办？就习惯了。没办法，那下雨天大家都习惯了。下雨就这样啊。啊，归你呀哈。很久了。很久了。好，啊都没有改善，也没有人来给你关心。有啦，本来是会那个啦。淹得更惨，现在好一点。本来是淹得很快就会消了啦，可是现在后面坐那边好像不知道怎么搞，消不出去还怎样，就。积得更多水哦啊！可是我们政府说现在很厉害，就是哈，水来水会淹起来，可是很快就退啊！你们这样淹几天了？23号到现在，这个月开始就淹了啊！那就五天喽，淹五六天了。已经五天了呢，水都没退啊！那个几个涨起来，有退啦，还没有退完，水又上来，要下大就会上来了。哎呀！阿姨，你们这样要怎么睡觉啊？是，这边在困啊。对啊，这边在困。我就好奇的，这边在困。啊，我走啊，刚出来，我刚在睡啊。那就睡在外面这上面啊。哎呀，我的天哪！这边非洲了，你看这怎么？哦，我的天哪！这怎么弄？就这样啊。来。这样是安尼啊？我的这样啊！哇，我的天哪！这是2018年的，这是院辖市哎。哦，这是大寮新镇区的，这是全国。哇，这个。这我老大，我老大不得困了。这到底是哪生活啊？老大你不得困了，老大。老大，老板，哎呦，辛苦，韩国鱼，韩国鱼，哎，全部价高，你好，所以就要把这个价高就这样睡啊？对啊，这样啊。来，他们要现在要这样爬，等于是要把床都架高才有办法睡觉。你看地上就是水，哎呦天哪，啊这几缸啊，五缸啊。我刚刚呢，一铁哥退了又又来了，一下大雨不停就这样。哇，那你大哥你很厉害，这种生活你这样子过得下去哎，很辛苦哎。哎呦，这现在也就是苦笑啦，不管怎么办。阿姨啊，你困对？啊，我们这边租房子。哦，租房子。哦，在附近租房子啊。对。这边呢，住这一排。住这一排。好啊，所以啊，你也是睡在这个上面是吧？没有啦，我们不同间，我在那边啊。啊，你们家里是这样子，就把床垫起来。这边这一排都这样啊。必须把床垫高了。全部都这样。都这样了。天哪！辛苦。我会特别注意这个问题，来是看看大家，慰问一下。对我来讲是。这就是在高雄。大寮直辖市而且行政区它的一些什么区公所什么都在这里嘛，全部在这边，然后还这样子淹最热闹的地方哦，你看看，你真的是想一下哦，对，这样子的生活环境要到底要怎么，要怎么过生活啦？也是六度哦，我们跟台北市一样是六度哦，我们难道是自等公民吗？那这样到底哎，你小心，我真的是很难想象哦。让那个市长往这边，市长。所以呢，他们刚刚这个大哥说，下雨天怎么睡觉？床没有垫起来哦，没关系，就这样睡啊。哦，就这样睡。哦，这样子就淹不到水。
就这样子睡觉。好，要不然就是这样子睡觉，要不然就躺着睡觉。这就是他们过的生活，哎，这样的生活过了十几年呢，二十年，过了二十年这样的生活。现在是2018年，高雄市是院辖市，啊，居然还有居民这样的过。我天哪！你看，要睡觉真的就是这样啊，垫高睡在椅子上面，要不然你一般的床有这么高吗？你就是床垫都泡水，你怎么睡？要么就是把床垫高，不然就像我这样子。好，这就是在大寮现在的居民，只要碰到水，就是过这样的生活。哎，辛苦呢。这边是比较低洼的地方啦，就是全部的水都汇集到这里来。好，你们就像一个滞洪池嘛，水全部都跑进来嘛。对，海绵城市啊，我们吸饱水啦。对啊，海绵城市就是靠着居民牺牲他们生活的便利性来帮其他人吸水。我们是海绵宝宝。这样不对，这样不对，大哥辛苦。啊，你这个坐在睡在上面也是这个小心点啦，哈，脚要小心，不要被感染。对，哦，对啦，晚一点才会进去睡啦。哎，对啦，辛苦哈，我来替您解决啦，哈，小心你不要被感染。我打长期性的没办法。这种事情哦，里长也不是一句没办法就尊嘟说了。但是你五千将也不好啊，所以说要等看那个韩市长他当选的话，头条就是要坐这边啊，就马上改善了，不然有什么办法？嗯，没有办法还是一样，你有建议也是一样，建议二十几年呢、啊。嗯，不好了，不好啊，不好，建议二十几年了、啊。讲无钱啊，你啦。讲无这个，讲无钱啊。哎，那都是这样啊，钱呢？钱花到哪里去呢？对哈，哎，民进党在高雄执政这么久哈，民进党的总统府、民进党的行政院、民进党的内政部、民进党的水利署、民进党的高雄市政府，你们看到了吗？你们的子民、你们的人民就是过这样的生活，好。好，观众朋友所看到这个画面是在高雄的大寮哈，大寮这个地方呢，刚刚这个灾民都在讲了，说其实呢，过去十几二十年都一直这样淹，所以民进党在高雄执政多久了？大家知道吧？很久了嘛，超过二十年了嘛，但是现在看到民众是泡在水里面，而且呢，我们刚刚其实啊，这民意你也看到那个画面了，那真的很夸张，对不对？你那连睡觉几乎都没有办法睡，还要这样子杵着，然后爬的一个高高的地方，哎，有的地方可能它根本没有一个高处可以爬的话，那大家真的就没地方睡，就得要撤离了耶。对，其实刚才提到我们之前的汐止啊，汐止过去淹水的状况哈。这非常严重，过去的三重非常严重。嗯，其实在解决这些过程中，是你要不要真正是先去探讨问题的发生。嗯，我觉得这次事情我们得到什么样的教训，我在这个过程中去搜寻了高雄市这15座滞洪池它的位置跟它的规划跟条件，里面有篇文章写得非常好，远见杂志写的，它里面还最重要一句话讲说，所幸啊，陈局市长切中机密啊，新建的滞洪池如水库般的原理，叭叭叭叭，把水灾降到最低，好事海绵啊！所以它的标题叫做什么？我们和海绵宝宝一起深呼吸。好啦，现在你来检讨这个问题。嗯，你知道它滞洪池每秒可以排水多少吗？每秒2吨。每秒2吨。我举我们三重鸭母港的这个抽水站，用抽水的方式，每秒94吨。也就是说，我们是它46倍。对，好，它这个15个滞洪池只可以放多少水？可以容纳多少？326万吨。我们一个小时的抽水量是多少？33万吨。也就是说，就算我给你全部满了，如果我们用这样的概念来算，我10个小时要把它抽到干哦。现在几天了，还泡在水里面，为什么是这样问题？我去做了一下功课，为什么？因为高雄市都做表面给你看。它滞洪池做得很漂亮哦，它还要古迹共存，还要生态保育，还要什么？公园一样。对，公园一样，可不可以？可以。但是最重要，滞洪的功能是什么？你要把区域排水的水能够导进来。现在问题是什么？你去把它滞洪池抽干了，淹水的地方还是淹水，因为水的话，水往低处流。你的区域排水没有做好，你的淤泥没有清晰的时候，淹水还是淹水，没水还是没水。所以它做每一个滞洪池，它土地取得。很简单，公有土地或是边乡僻壤的地方做出来很漂亮，大家觉得说我的生活变好了，绿地变多了，可是它的滞洪功能没有达成。我在刚才在广告时间我讲了一个，我们新北市的堤防三重段，我们民进党的立法委员真的很天才，他还去标榜他争取了一个很大的一个工程，他把好好的堤防上面几万个孔钻了孔了以后，把钢筋一丝一丝插在上面，然后用不织布做成波浪状，然后倒了大量的废土。我为什么讲废土？我全部去收证。嗯，倒
到了这些废土土方了以后，把它填平，然后在上面种草。他说这样子堤防很漂亮，变成绿色的。你知道交给我们以后，我们以后在那个斜坡上面怎么去除草啊？以后就杂草丛生，这样子花上亿耶！哇！所以我们钱是这样花的。我们治水是最好要钱的理由。王定宇第一句话就是说啊，如果我们有跟台北一样的钱，我们就不会淹水了。嗯，高雄、台南拿的钱绝对比台北市治水多啊！讲这个话没有良心。然后你现在又来讲，就是说啊，跟八八风灾不能比。各位观众朋友，每一次我们得到什么教训？八八风灾我们得到一个教训，叫做什么？预制。什么叫预制？台风警报来了。该会淹水的地方，我们的抽水机，我们这次14台这种机动型的抽水机去支持台南，就是我们预示的哪个地方要低洼，把抽水机先摆好。嗯，还没有淹上，我们就已经开始抽了。预先放置，叫预示。哦，在军中叫预示兵力，这个地方很重要，这个是破口，预示兵力到那边，我们预示人员积聚到那边。嗯，这个是台风警报。我不能苛责高雄市说这一次没有预示，因为这是突发的大雨。可是呢？所有人的官员讲一句屁话，尤其我们的这个内政部长讲什么，会淹水是正常的，会排水才代表我们没有这个防洪没有破功。那今天排水多少天了？所以这个水深火热的这些乡亲们在里面，想想看，高雄执政了20年，我刚刚跟子哲在讲，过去所有事情发生，包括陈菊去睡觉做假的行程，他的这个办公室主任被判刑哦，他用假的行程哦被法院判刑，你知道当时的说法都是什么？中央不给钱啊，所以每一次灾害发生就要钱，要钱也没有关系，所有东西炮打中央，这次没有办法炮打中央，这次高雄、台南、嘉义，中央都是民进党。我要再讲，我们不是幸灾乐祸，观众朋友，我们去想想，是不是基隆，是不是桃园，是不是台中，把你们的抽水机赶快往南部运，把你的人员调到南部去，对。不管蓝绿执政的县市都去帮忙，对，陈建仁到金门他也很委屈啊，我还是824去的嘞，823总统在听音乐会，823行政院院长去这个跑这个选举行程到基隆，是副总统一定觉得很委屈，所以现在不分蓝绿，赶快各县市政府有机具有人员到南部去救灾，对，救灾为先，不要再用口水来治灾。的确，救灾第一啊！我们看了一下这个高雄的大寮这个地方情况真的蛮严重的哈。继续呢，请佑正带你来看看现在大寮的灾民他们想说什么。今天特别找韩主委来这边，也要澄清一下。哎，我们麦克镜头在这边，来。大哥，就是我们这里哦，已经淹了将近20几年了，它一直都没有改善。它就是今年的8月23号的豪雨哦，特别严重。所以从23号淹到现在都没有，是水都没退过吗？有退啊，又淹，退了又淹，退了又淹。对啊，现在你们看的那个淹水就是。大概就是已经有这边淹了20年了，这个不是这次的雨灾，这边已经淹了20年了。所以刚才有一位大哥说，这边完全没有基础建设。我们大寮林园真的就像是市政府不要的孤儿一样，一点基础建设都没有。为什么20年我们没有发展？为什么20年我们要的基础建设，我们要家园不淹水那么难吗？对不对？你说要盖什么轻轨，盖什么预算，我们人民不管这些，我们只要家园不淹水。主委，你知道早上我来的时候，他两三个人，我们是推200公斤的呢，200公斤的防水闸门这样子推呢。昨天半夜开始下雨，对，忙到现在了，对。哦，啊、真的，我们去看一下你们在忙什么。我们去看我们的防水闸门，200公斤呢。是。对，我们来看，我来的时候他们在推那个防水闸门。未来，抗议已经25年了，你看。淹25年了哈。对啊。来，我们往这边走好了。都没有。来，诸位带我们去看一下好了，好不好？我带你来，诸位。来，诸位来。哦，所以这个地方已经淹25年了，逢雨必淹，所以几乎是从23号下大雨到现在就已经在淹水了。这里呢，就是韩国瑜主委今天带我们来看的第一站，他的勘灾行程的第一站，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地上的水，这水是已经退的差不多了哦。最高的时候哈，淹到那个墙壁，大家有没有看到那个墙壁？墙壁有青苔的地方，好，都淹到了，大概有多高啊？哦，大概也有1公尺多，1米5哦，最高大概淹到这里嘛，对不对？最高都淹到这里哦，到这里，这里还更高，到这里都淹到这里来了，是不是？对，哇，
所以车子都停车场都淹了。你看哦，他们为了他们早上就在推这个防水闸门，200公斤用人力推，只能用30分钟，因为万一他们推，他们开放太久，水就进进去，里面就泡水车。所以我早上来的时候是主委跟几位住户自己在那边推，真的很辛苦哎。这么问题是这么久的时间，你们都没有跟市政府去澄清过，还是有那个官员都来，年年来看灾啊，年年淹水何必要来？啊，每年都来看灾，每年都还是淹水，15年以上了，跟15年，不知道这些在干什么，这些人在干什么？淹了20-30年了，真的是。我们这边是洪水必淹呐，那个你现在说的澄清的文呢？我哈，我。102年，103年，我的车子淹水，然后我向市政府陈情，我说我只需要拜托我们这里淹水帮我们处理一下，然后帮我这一部车看能不能补助，市政府水利局给我回文是，这是天灾，不予补助。哦，所以也没有赔偿，都没赔偿。啊，淹到家里有赔偿吧？他不管你这个，他就是说，你这个叫做天灾，不赔偿。大家都一样嘛。我自己花了3万多块的修车费，你看嘛，他就写嘛，天灾嘛，有没有？市府没有相关，与市府无关了。哎，对，与市府无关的嘛。所以这到底你们觉得到底是天灾还是人祸哈？天灾不会20年都这样。对，我们就讲说哈，那你看我申请了多少次的？你看我还请高雄市议员李顺进哦，他是小港的哦，我小港前镇的议员，我请他来帮我处理这一些事情。还是没有用。我处理了3条水沟在那边，前面那3条就是我请李顺进议员来处理的，还是淹。我还是拜托水利局说，你后面大牌拜托你们一定要赶快帮我们争取经费。他说我只能调3台抽水机啊，几台抽水机来抽而已，他们没有办法，他们就是说政府经费不足，就这样。政府的经费不足啊，就这样子，一句话，一句话就毁了。说跟市府无关，不无关无关啊，淹水怎么办啊？没办法，只能因为经费不足啊，就约了别人的囝死不了啊，哇，对不对？反正就是这样啊，他就是一句经费不足就再见了，反正他回文来也是经费不足，他就失了，这是你的心血，他也是经费不足哦。我今天讲了啊，王议员还有黄议员，他们曾经也都帮过我陈情。啊，为什么我要跑到？因为这个李顺进议员是我的好朋友，我没办法，我只好去找他，人家也没第二句话，赶快来帮我们处理。没有，我小老弟的家自己，可是市政府不帮忙，议员也没有办法，也没有着力点呐。对啊，你说这个水沟都已经处理过了，对啊，就还是前面水沟那有3条水沟，我可以带你去看。那3条水沟挖。对，挖了有比较改善一些些了，老实讲，是一样，它还是一样啊。它到底诸位，到底这个淹水主要的问题是什么？怎么会淹了10几20年，下雨就淹水？我们黄天黄议员，黄议员的宅地，邱宇轩的宅地，他说这个山坡地这样子整个降下来，关键这个林园大牌啊，到现在还没有完工。我刚开始了解，林园大牌要明年3月才会完工，完工之后这边的水啊，还需要另外一个大牌，叫考潭大牌。这些都还没有开始做，这都还没开始做，因为土地都还没征收，法令现在内政部都还没有过，用地还没征收。你现在所有的问题，它每个地区遇到淹水状况都不尽相同。上次我们去渔湾，对不对？抽水站出了问题。永安区这两天看志宏池没有发挥功能，那在考潭地区，它的水出不去，所以那个整个9楼以下。刚刚问虹吸原理啊，晚上全部这水吸上去了，还有这个老百姓住在这里，痛苦不堪呢，痛苦不堪，所以，然后这个地下室这个整个就排水就进去了，所以这个明年要整个解决啊，评估啊这一条大概还要花4亿台币左右，4亿加土地征收，那重点是你过去这么多年怎么都没有治水灾害，花了这么多钱，为什么
还要淹到25年，我觉得这个问题啊，等于政府部门除了检讨之外，你未来要怎么做？配合在地的议员，配合在地的这些租户，赶快解决了。已经25年，再拖下去太痛苦了。对啊，那就很奇怪了。我们都讲说这个高雄、台南花了很多钱在治水，那治了个老半天，这些刚刚主委告诉我们该做都没有做啊，那钱花到哪里去了嘞？我们不知道，我们也很纳闷，为什么我们这里一定要淹水？高雄市淹水，我们也淹。高雄市不淹水，我们还是淹。我们真的淹到莫名其妙，淹到很无辜了。我们家里有小孩，有老人，我们出路真的很危险。有钱捐赠到国外，没钱治水吗？这是我们的政府吗？市政府都说他们花了很多钱治水啊，我们感受不到。我们是原高雄县，我们是原高雄县，我们还是原高雄县，我们是边陲。我们希望我们的市长可以救救我们，可以帮我们把考坛这一段整治好。这一段真的很重要，真的很重要。那有没有哪位家里受灾比较严重的哈？哪一位有家里受灾？我讲一下。因为你家里面情况怎么样？家里面的情况，我们能不能去看一下？看谁家里淹的比较严重？家里面淹的比较严重，可以到家里面去吗？还是我带人去陵园看？我刚才从陵园回来。没关系，我们先把这里做完。对对对，哈。那个诸位。诸位，你讲出来的这严重，都听出来的，你敢不喜欢？我们看一下大家生活多辛苦。哦，也把这个画面给市政府看一下。地下室有进水的，他家里是没有。哦哦，等下先可以广给你们。注意，家里淹水的是在透天的住户，透天住户。店面那边是，那这边大楼它是地下淹水，地下淹水。那你们这个这样子弄起来就不会淹了嘛？就比较不会淹了。还是会渗水，还是会渗水啊？对，哇，这雨又变大。防水闸门老旧，还是要不要先到我们的会议室去？没关系，没关系。主委，哎，爱看地下神仙哦。所以观众朋友，你在看今天的画面，高雄的大寮这个居民多苦啊！但是我们的官员，要不就在讲插话，要么就是搭着云豹车，要不然干脆去旅游。所以看到了演出因人得三巨头是这样吗？我们先讲这个插话王赖清德，上个星期五的时候，那时候灾情就已经很惨重了，结果他说这可以看得出我们强韧的抗灾能力，还说这么大的雨哪里不会淹，而且后来呢发现好像不太对劲了，后来他就说成败我一肩扛起，责难到我为止。而蔡英文总统是不是也想赶快去止血来到灾区了呢？但是偏偏他搭乘云豹车看灾，那么当然大家都看傻了眼了。好，再来看陈建仁，刚才我们也讨论了嘛，那么你竟然呢是在这个8月24号开始3天2夜游去金门，而且还知道要遮遮掩掩，戴着帽子戴着口罩，甚至还说你不要po照哦，一个礼拜之后再po照。哇，这个就是我们的官员，来社长，所以难怪灾民看不下去啊。我想我们这个尤其是灾区的老百姓，你泡在水里面，我觉得我们身为媒体的啊，真的应该替这些广大的灾民伸冤。而且呢，我想从820一直到现在大概有7-8天的时间啊，很多的民众受到水灾之苦，我想大家应该觉悟啊，大家应该觉悟是什么呢？就是说啊，2020我认为啊，台湾应该选一个好的领导人，这个好的领导人不管是蓝是绿，我认为啊要做一件事情，就是首先要开始肃贪啊。我刚刚说了，我们在治水防洪的经费花的钱跟荷兰花的钱一样多，可是荷兰现在他们是一个低地国家，竟然没有水灾，那我们这样子的一个台湾这样的一个宝岛花了1700-800亿，这个钱全部打水漂，我认为这个钱肯定有问题，一定有一个环节出了问题。这个环节就是说一个共犯结构把这些钱不晓得用到哪里去了，所以2020年的那一位新的领导人应该像菲律宾的杜特地一样先肃贪。我们每一次看到大陆的连续剧啊，演到就是说啊，警察在贪官的家里面的墙壁里面挖到几百亿的人民币，多少亿的这个人民币啊，这不得了的这个钱啊，
那我认为台湾会不会有呢？大家，我相信，尤其是泡在水里面的灾民，脑子里面一定一大堆圈圈叉叉，一定怀疑说这个治水花了将近一两千亿，这个钱到哪里去了？老百姓心里面有苦，所以我觉得我们当媒体的应该替老百姓诉苦伸冤。是，而且哈，我们刚刚其实不只是看到的这个副总统陈建仁，他被披露出来，还有金门之旅。另外呢，最新消息是，连立法院长苏嘉全也被直击在日本，带着太太就被民众质疑是不是也是去玩了呢？但是后来我们看到立法院的秘书长林志嘉马上帮他解释说，那是出国公务的行程，考察的行程。那么甚至还说他已经提前在今天返国了。来，委员，我们首先要问他，这个叫提前吗？而且这个苏嘉全他好像是屏东出来的嘛，是屏东、啊、屏东泡在水里耶，对，他忘了他的乡亲吗？应该是闻声救苦啊，不是吗？虽然说娘要嫁，天要下雨，谁都管不着，可是天要下雨，人的这个水患，人是可以用人的力量去克服的、啊、今天这个事情发生都发生了，我是觉得所有的行政首长必须面对行政责任、法律责任、政治责任。所谓政治责任，像赖清德赖院长他所说的一切到我一肩扛起。什么叫扛起？扛起不叫嘴巴扛起，扛起的话你就要辞职下台。这个才叫做负责任。如果光只说哎，责任到我为止，就说你负什么责任？那什么责任都没负，就一个嘴巴就负责任。所以负责任就是说，我到我为止，那我就下台，这样子那就叫负责任哦，这个才是负责任呐、啊。那么这个是政治责任。那至于法律责任呢？你法律责任的话，陈建仁，你这中间是不是有公器私用？这个要追究。是。另外，治水的费用。治水的费用，刚刚我们看的那些画面，很多老百姓都讲了，就是说一要求都没经费，没经费。可是就我们所知，已经花了几百亿、上千亿的了。如果花了那么多的话，是不是地检署应该启动调查？这些钱是不是用在刀口上？是不是清楚？所以这几个责任，通通要厘清。好，继续我们把现场交给主播王佑正，带您来直击南部的灾区现场。在高雄现在真的是走到哪里淹到哪里哈。刚刚呢，我们是在这个大寮的地方哈，现在来到林园这个汕尾，一样水最深的地方，这里比较浅啦哈。早上水很深，说早上水都到腰了，就是你走进来连内裤都会湿掉。好，刚刚我们看到在这个大寮的地方呢，他们是必须要把脚给放到椅子上，放到桌子上才能够好好生活。在这边也一样，因为从23号淹水淹到现在，水都没有退。好，来大哥，来我们看一下，远远先看一下大哥的家。家里现在就是这样，家里现在就是这样。好，用游进去的可能都比走进去的还要来得快。大哥，你这个淹水从什么时候开始淹？从昨天晚上就开始淹了。昨天晚上下雨就开始淹。对啊。啊，23号、24号，有淹吗？也是有，可是没有像现在这么惨嘛，没有像现在这么严重。嗯，好、哦、啊，从昨天2点13分的时候就已经水就灌进去了。啊，最高淹到哪边？最高的时候，那时候大早上我们人员车出去的时候已经到这里了。好、哦、啊，你说这个宇轩说今天我们是早上走过来，我们来送便当的时候，其实这一区域整个都淹了，然后很多的住户其实出不去，尤其是老人，然后看到满就是前面都是水，所以赶快，像大哥也是在 FB 传讯给我，所以我就赶快过来来帮忙这些住户。所以像我跟我们的里长，我们在送便当的时候，其实很多地方水深都已经到腰了，真的是我都笑称我连内裤都湿了。那其实这边真的就是基础建设的不足，大寮林园长期就是被高雄市政府漠视，尤其是林园的汕尾。其实这边我觉得，等一下我们主委现在是林园人，他可以讲林园其实真的以前是深绿铁板，但是我们换到什么？我们换到了是台湾的威尼斯，就在林园汕尾。来注意哈，刚刚于先讲一个重点哈，这里以前这里是深绿的铁板哈，说上一次这个市长选举，主委好像这里的这个民党得票率是75%左右，所以这里是民进党的深绿铁票区。今天韩国瑜主委呢，他本来就涉及在这边，他现在也走进来要来关心高雄市政府都没来关心的汕尾地区。
我户籍就迁到林园，跟这个林园大概7万多住户在一起，但是没有想到林园地区长期对民进党的支持高达75%的左右，而现在的生活变成这个样子，到处你看这个治水治成这个样子，居民过得这么的辛苦，所以我觉得高雄市政府真的要检讨一下，到底治水专案有没有效果？未来林园地区像这样淹水的状况，需要不需要赶快强化改善它？要赶快去做，不能再让老百姓过。我们是一个直辖市，现在搞得现在到处过得像非洲一样，这不是很大的讽刺吗？是，哎，是这样。大哥，所以你上次投票也是盖给花吗？黄立明西啊，啊，这里很多人都支持民进党，几乎全部啊，几乎全部都是。啊，你们那他们你的邻居支持民进党，说看到金水淹成这样，通通没改善，花妈做了这么久，菊姐做了这么久，未来还要再选一个民进党的，还是希望可以把这个事情做好吗？不管是哪一个党啦。我是希望是翻盘啊。啊，你在那边住多久？我这从小都打。啊，你不是就年年都淹水？以前的话，我们这边地是比较没雨是没像这么大，所以说这几年来开始就几乎每年超台风期的话就已经淹，现在不是台风哎，现在只是豪大雨而已，对啊，那台风来不是更惨？对啊，啊你雄关赢到队，雄关哦，一不带冰，因为我只带冰箱而已啊。一台冰箱都淹掉了，没有，一台冰箱一半，一半，哎，哦，啊，要不然我们去里面看一下好了。好，听说你们家的狗狗都躲到神桌上去了，是不是？还有，哎呦，我都奇怪我什么时候拜那个吊瓶。啊。所以我们刚刚看了这个大寮地区，在这边林园，现在林园哈，刚刚大寮像林园一样。大家就是这样子泡水过生活，全部就在水上。哇，所有东西都要放到桌子上了哈。所有东西都放在桌子上。啊，狗狗现在就在神桌上，狗狗都害怕的躲在神桌上。哎呦，还躲在神桌上啊？躲不下来，躲不下来。要躲，那有几个画面大家真的没看过。第一个来，摩托车都骑到家里面去，因为有阶梯，这里面比较高。来，你看，摩托车全部都停到家里面去，不然全部泡水。还有，大家有看到这个，神桌上有一只狗狗，它为什么躲在那里？因为它要没地方躲了，没地方躲了，它要躲雨了，躲水了。哦，啊，躲在里面，你就不要困，哇，困了。我喜欢曾经，哎，一大风太狂了，所以这么狂啊。哦，本来就比较高就对了啦。对了，哎，哦，阿力，这样水退掉，你要清理出来，都要清瓦固。那可以帮全部拢摇摇起来，未来再开始扫出来啦。差不多瓦固，两缸、三缸、几礼拜。好的，是我刚刚扫北平。这些是我刚转电扫北平。就光清可能要清四五天啦。绝对要清四五天呢。哇，你电风就派去啊。无啊，电风它发电，因为电管也电管拿电。哦，淹水完毕以后马上登革热啊！哎，这个马上就要防疫啊！而且佑正哥，我跟你报告，今天张大哥是一直用 FB 传讯给我，说求救，他说可不可以帮我用抽水机，我要便当，我的 FB， 然后所以我也很急，所以其实今天我们主委在大寮，为什么我会赶不到，就是因为我们真的都在林园上尾这边，真的很像落后的第三世界。到处都是灾情，到处都淹水，现在水都稍微退一点了，所以你说真的想帮忙，不管是要选议员还是现任议员还是上主委，我根本分数跑啊，大家都希望你去看看嘛。到处都是淹水，尤其是现在市区也在淹水，乡下地区也在淹水，本来像大寮林园是属于原高雄县，大家老百姓都期待县市合并变成直辖市，政府的服务会更好，预算会更多，合并了，先合并了，合并了以后完全没有改善，而且刚刚我们这个张兄说淹水一年比一年严重，越来越严重。你看这个水起码清4到5天，它的床铺在这里，水一退完以后马上登革热就跟着来，蚊虫病媒就开始整个防疫的工作。所以我觉得高雄市政府啊，这几年的防水工作我一直说要打屁股，完全没有把钱用在刀口上。所以面对到现在跟未来要赶快改善，不能让高雄市民过得这样子一个生活环境。只有这个淹水的动作要加快吗？还是要改善吗？今天高雄下这么大的雨，到现在都还在下，可是
诸位，早上六点十二分吧，我没看错啊，六点十二分才临时紧急宣布停班停课，很多高雄人比较早上班啊，五点出门都到公司停好车，一看新闻，那现在怎么样？我刚刚冒大雨，冒着生命危险来上班，然后现在叫我冒着生命危险淋大雨再回家吗？所以有人讽刺说，这个市长，代理市长许市长，是不是晚上下这么大雨，大家就惊吓吓，很惊慌，睡不着觉的时候，市长还是可以睡，不然为什么不早点宣布呢？这个也是要改进慢半拍的地方。其实根据四到五天前的经验法则，就知道今天这个大雨淹下来，市区到处都会有淹雨的淹水的情况，上下班一定非常不方便。应该立刻做出明确的处置，要放假。其实昨天晚上宣布的话，就不要让很多上班族一大早冒的危险。有的人不是到办公室，有的是在半路上，可能手机也响了，或者 LINE 也响了，或者家里面老婆打电话来，都有可能不用上班了。这个时候对于居民来讲，对于上班族来讲，他多了冒险，多了生命危险的这种风险。我觉得这种一旦要确定要休假的时候，根据经验法则明快决定就可以了。像这一次的做这个决策拖到今天早上六点十二分，并不是一个非常聪明非常正确的一个决定。从二十三号开始下雨，一路淹淹淹，二三淹，二四淹，二五淹，二六淹，今天几号哈？二八。二七二八，他还学不会吗？对，你今天我出门休班不？我是今天嘛，无法度上班啊。你本来也就没办法去上班嘛。我外口应该我都没做对，我都来温记的。那还好，你的这个淹水让你出不了门。我本是讲今天要在阮查某囝上课的，结果我看到这个雨，中午看到这个雨，讲啊，食了啊。啊，当时应该打电话老师先解假的，讲叫约一天啊。所以你没有等到市政府宣布，你自己就停班停课了。对啊，不是他出不去，干脆就停班停课嘛。两点知道吗？他两点多传讯给我，半夜两点传讯给我。其实两点多那时候水就已经涨起来了，就已经在淹了。他就跟我说：“于轩，水好深，怎么办？”所以我几乎整个晚上我也是很着急，我也不知道怎么办。所以就很奇怪，你们都知道淹水啊，起一定我们在呢，起就刚才困了哦。我们在啊，就奇怪。啊，人好野人啊，人有名啊，人有得官啦，做官啊。安尼哦，啊，阮这做四人八成，伊有法度呢。真的是很辛苦哈。好，当然除了这个市长的问题之外，最近我们邀请主委来跟我们聊一下哈。最近这个说，府院党里面有三丑啦，丑三，有丑一、丑二、丑三，就要喝一杯。有丑三，哪丑三？第一丑叫做搭云豹看灾的总统，第二丑叫做插话连连的行政院长，第三丑今天出现了，你知道是谁吗？副总统。到金门跑出去玩的，全家度假。副总统，来，你怎么看这个副总统这个作为？虽然他没有实质的这个职权啦，但你出去玩也太离谱了。不是，总统府的幕僚这一次被人诟病，大家都在骂你，整个救灾的怎么会采取像这样子一个动作？包括总统坐云豹战车到了郊区，在一个装甲运兵车上微笑挥手，跟民众距离这么遥远，这个总统府的幕僚是怎么设计的？那当然，总统的笑容非常的灿烂，让他感觉不出来他是在拉票，还是在救灾。好像跑选举哦。其实我觉得，苦民所苦啦。你在救灾的时候，就是旧装的打扮，所以这次幕僚被检讨的很厉害。到了第二天，总统立刻把云豹战车放掉，直接用步行的跟灾民握手致意打气。第二天水退了。水退了，可是才下来。那他一定是回去就做了修正。那副总统也是一样，虽然他不是正职是副的元首，这个时候带着全家人休假，也一样感受是很不好的。显然这一场南部的暴雨，让我们看到很多政治人物，其实包括我自己都在思考，我们怎么样跟灾民接触，来慰问灾民，让我们自己也在学习，然后听到灾民的心声之后，我们怎么样改善跟加强。这个整个一场暴雨的政治学，要让很多人去思考。显然这一次中央的救灾的表现，是让很多人民失望，尤其是南台湾很多人民是居民是非常失望。对，现在就灾了，连挂家就苗阿猫都没看。你知道副总统出国去玩吗？我去金门玩，当然我就看到。副总统花二十亿啊，去啊，去啊，出国啊，去啊，去金门玩。对啊，你觉得看在你的心里，我家里淹成这样，你一个市长在给我睡觉，睡得很安稳，副总统跑出国去玩，我觉得奇怪，你当一个总统副总统的人，
总统不在，你最大嘛。现在总统在，没关系，你排老二。最起码你知道说台湾淹水，你应该赶快坐飞机回来做个正指挥。嗯，让哦看是总统作证，你出去外面参灾还是怎样？还是总统出去，他在总统作证，还结果没有在高雄。哦，还是在金门玩，而且还说这个大阵仗，戴口罩怕被他认出来。看到陈建仁我们就想到以前的这个薛湘川秘书长啊，跟88封山之后还在跑新闻。哦，那个时候打电话进call in节目，说带这个岳父去88节嘛，啊，吃稀饭，哎，说看到想要砸电视。好，今天这个新闻出来，大家拿来做比较，做比较。注意哈，各位，这节目上刚可能谈论过了，我们再请主委发表一下意见。薛湘川是8月8号去吃东西，好，八八那天去吃东西。小林村是8月9号，8月9号因为土石流山崩，所以灭村，所以他去吃的时候没有发生。当然他有问题，但是没有发生。可是23号在淹水，陈建仁24号明知道淹水还要到金门去玩，你觉得难道没有问题吗？可是今天很多民进党的朋友很显然在告诉我们说啊，不一样啊，88那么严重啊，这个好像还好。注意哈，有些民进党的立委告诉我们说，88很严重啦，这个好像没有那么严重，所以不能拿来类比啦。嗯，啊，人家说不能拿来类比啦，你觉得嘞？你觉得说这样淹水没关系，因为88比较严重。88我们也是淹啊。嗯，啊，我们要跟谁要啊？嗯，啊，他们也是做灾户，我们也是做灾户，那怎么办啊？难道我们命不值钱哦？哎。我们是自整光明，我们没有缴税吗？这个就是我不好意思讲的话，是大哥讲出来了。就是说88因为这个我们是外国人吗？受难的这个居民比较多哈，还是说至少就不严重啊？你们就淹水而已啊，有这种感觉。要搬家要来住看看，我住他家，你去住市长家。对啊，现在真的民怨是很深的。其实我最没有办法原谅的就是这么多年来这几千亿的治水的钱到哪里去了？有没有偷工减料？有没有官商勾结？有没有真正的用在刀口上？怎么花了几千亿治水？我自己跑所有的市区郊区，到处都在淹，到底有没有发挥功能？我觉得这个政府从中央到地方真的要检讨，各级民意代表也一定要强力监督，你可以看得到嘛？这老百姓过得太辛苦了，而且只要任何损害，自己摸摸鼻子，自己把眼泪流到巴豆奶袋。重点是说要你检查，他们提的标准真的太高了，50公分。有时候说要你检，你像50公分才怎样才赔偿？才补偿啊？对啊，那你今天可以补啦，你今天超过50啊？啊，问题之前的都没有超过啊，那我怎么办？而且补偿多少钱？不知道，是15,000，然后再加中央20,000，大概可以拿到35,000。35,000这样子，要50公分，这样子够啊？50公分啊！35,000，我光找人来帮我清东西，35,000都不够花。其实佑正哥，很多民众告诉我说，他们不要拿那个钱，他们只要不要淹水，只要不要淹水，不要淹水，我给你35,000都可以啦，对不？对。我宁可做完这一点，我摩托车我可以顺顺利利的这样骑到去上班，去带我小孩子去安静班，这样顺顺利利的回来，都不要碰到水为原则。嗯，那我是最高的。他不要这35,000，他能带孩子去顺利上学，他本人能上班。对啊，这样就好了。你的怀疑啊，他要那35,000干嘛？而且还要50公分。这个叫安居乐业，是民众基本的要求。这个愿望多卑微呢，哈，这个真的民进党的执政党哈。淹了几次了啊？要听一下。淹了几次之后，我抓紧点来。你定50公分，我抓紧点，我们有到50公分吗？我们怎么停不住？不住可能下不来，生活完全到受影响。淹水40公分、30公分跟50公分有差吗？淹进来我家就是脏了，我就是要清，该坏的东西也就是坏了。为什么这个50公分标准是不是也要稍微检讨一下？我觉得地方啊，有绝对的行政体系，里长啊、区长啊，他都可以过来鉴定嘛。鉴定完毕，你这个拍了照片之后，就这个还不补助吗？哎呦，这样子这样嘛，它不会坏就是。这一定坏的啊，这已经没得救了。淤积啊，水淹成这样子啊。还有，冰箱，这肯定坏的嘛，外面洗衣机也是啊。哎呦，哎呦，这不来都不知道，你看。哇，这外面真的是，我跟你讲，跟个水就跟养鱼一样，真的是。政府应该觉得惭愧啊，真的对不起老百姓。你看看，每年淹水就这样啊，每年淹水在台冰箱最起码要1个礼拜都不敢开机的，为什么？看得难过。不敢开机就不会坏吗？一样坏啊。我如果开了，马上可以
开了马上就烧，还会走电呢、啊。对哦，会哦，但是有漏电哎，我就被电好几次了。漏电会有生命危险呢。我就被电好几次啊，走过去而已就漏电了。民进党，这里是你们哦，执政党哦，这里是你们深绿啊，深绿哈，铁板林园哈，75%哦，在上次这个投票的时候投给民进党，你看看现在你们的深绿铁票区过的是这样的生活，好，就今天不但是这个丑三，其实我跟你讲，诸位不止丑三呐、啊，说这个苏家权他也跑到日本去玩。哎，不是去玩啦，就是有行程啦，说是人家邀请他去啦，然后今天被俩包才说啊，我要赶快回来。哦，苏家权，问题他屏东人呢、啊？哎，也在淹呢、啊。屏东也是刚刚也是很辛苦啊，立委啊，这南部的、啊、你看看。来来来来，我们到外面来，到外面来。哎，这个真的是，这个真的算是奇观了哈。小狗跑到佛桌上，摩托车停在客厅，小狗跑到佛桌神桌上面。你看那个狗狗，你看狗狗缩起来的那个表情神情哈、哦，害怕委屈，那就是在这边的居民哈、哦、心里面最痛的写照。哎，说这个堪灾政治学，政治人物要懂啊，但是呢，你连装一下都不会吗？偏偏挑在这个时候去旅行，难怪要被骂了啊！现在听说金门县政府大地震了，子哲。是啊，尤其因为再加上我又爆出说，这个陈建仁副总统到金门是使用公务车是来当旅游车，我就说了这是错上加错。你说县长不知道啊？对，现在县府刚才我就讲了，第一时间县府是出来否认的，完全不知情。可是现在呢，却又传出来，现在文化局长说呢是。他知道的，而且呢是他同意借出去的，那这前后说法就不一了啦。那我要强调的是说，金门县政府有必要配合陈建仁副总统到金门旅游的私人行程吗？完全没有需要。所以呢，这到底是金门县政府呢主动去配合，还是被总统府凹的？这一点可能要说清楚、讲明白，这样我们才可以追究责任嘛。到底是在谁身上？而且呢，大家不要忘记了，可能很少人知道，事实上行政院在金门有驻点，叫做金马联合服务中心。好，就算你要用公家资源，那也不需要用到县府的嘛，这跟金门县政府一点关系都没有嘛。你真的要用，那你就用行政院嘛，就是中央部会的嘛。中央部会既然在那边有驻点，他可以帮忙租车，甚至提供自己的车出来都可以嘛。怎么会最后是由县政府派文化局的车子来当游览车，接你们全家人一行去到处旅游、啪啪照？所以这是完全不对的。我觉得这方面呢，双方各方面都有必要出来说清楚、讲明白。